史莱姆偶然间发现自己拥有一个逆天的技能，只需捕食魔物就能获得其能力，并且还能模拟成对方的样子。于是为了变得更强，他每天都在迷宫里狩猎魔物，直到这天遇到了一条巨龙。他是世上仅存的四龙之一。史莱姆本以为他要吃掉自己，没成想暴风龙只是想交一个朋友，因为他已经被勇者封印了300年。听闻史莱姆也深有体会，毕竟在他转生前光是17年没有女朋友，就已经感到很寂寞了。于是两人就这样成为了挚友。可不幸的是，暴风龙很快就要死了，因为被勇者封印的缘故，他身上的魔素一直在外泄。但好在史莱姆可以通过捕食技能吞噬暴风龙的封印，然后在体内进行解析，这样一来或许就有机会解除封印。闻言，暴风龙开怀大笑，表示愿意将自己的一切都交给史莱姆。但在那之前，希望能给对方取个名字。身为
一群全副武装的哥布林迎面走来，更准确来说是贫乏的体格以及破破烂烂的武器。领头的哥布林询问强者有何意图，但利姆鲁并不认为自己是强者，于是打算使用意念跟他们沟通一下。利姆鲁表示自己只是弱小的史莱姆，并没有敌意。原来他们感受到了强大魔物的气息，因此才会前来进行警戒，而那个强大魔物正是利姆鲁。之后带他回到了哥布林村子，村长表示因为暴风龙消失的缘故，近期大量高级魔物频繁出现，哥布林的村庄也被波及到了。他们虽然想出去迎敌，但奈何力量悬殊太大了，因此希望利姆鲁能出手拯救危在旦夕的村庄。利姆鲁百思不得其解，自己明明是很弱小的史莱姆，于是拜托自带技能大贤者查一下。原来他一直在散发气场，这种感觉就像裤子拉链没了，走在大马路上一样。入侵哥布林村庄的是一群狼形魔物，他们的数量大约有100只。这些情报是村长儿子用性命换来的。看着门外天真无邪的小哥布林们，利姆鲁询问如果拯救了村子，自己能得到什么回报。闻言，村长赶忙表示愿意献上忠诚，视利姆鲁为主人。这一场景让他想起了人类时期，自己的下属也曾这样拜托过自己。果然还是对别人的请托很没辙。而与此同时，远处传来狼嚎声，哥布林们都被吓得不知所措。身后的利姆鲁安慰大家无需担心，他会代替暴风龙守护这个村庄。狼群首领面对这种低级魔物根本不屑一顾，但很快就为自己的大意付出了代价。就在他张开血盆大口扑来之时，空中出现无数钢丝将其束缚，这是史莱姆吞噬魔物得到的技能粘丝。紧接着释放出锋利的水刃击杀了狼王，伴随着人头落地，狼群也没了起初的嚣张跋扈，但他们并没有就此罢休。见状，史莱姆将狼王的尸体吞入体内，下一秒竟变成对方的模样，表示如果还不离开哥布林村庄，等待狼群的只有死亡。可面对如此强大的威压，他们非但没有退缩，反而是迎难而上。对此史莱姆百思不得其解，不曾想狼群竟跪倒在地，表示愿意献上忠诚视他为主人。闻言，史莱姆没有拒绝，毕竟能够和平相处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可问题又来了，这些狼群该由谁来照顾呢？经过片刻的思考，史莱姆发现双方数量相差无几，于是让他们组成搭档一起生活，简而言之就是两两配对。如今最紧要的问题是衣食住行，但在那之前得先知道他们的名字。从村长口中得知普通魔物几乎都没有名字，为了更方便，史莱姆打算给大家取个名字。对此哥布林们瞬间乐开了花，因为对于魔物来说名字十分难得。随后大家排成整齐的长队，利姆鲁起初还是蛮认真的，但由于数量实在太多，最后只能敷衍了事随便取。不过即便如此，大家还是很开心。此时村长上前提醒，虽然清楚利姆鲁的魔力强大，但还是得注意自己的身体。接下来轮到了狼群，本以为他们会记恨自己，但看着对方摇晃的尾巴，这些顾虑很显然是多余的。为了弥补杀父之仇，利姆鲁给他的儿子取名为蓝牙。而也是这时利姆鲁眼前一片漆黑，这是体内魔力过低导致的，毕竟取名需要消耗大量魔素，利姆鲁将会陷入沉睡3天时间。等他再次睁开双眼后，映入眼帘的是一只眉清目秀的哥布林。就在利姆鲁匪夷所思时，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壮汉，而他正是之前弱不禁风的村长。原来一旦成为了命名魔物，就会获得格位提升并引导魔物进化。此刻蓝牙破门而入，他也进化成了高阶魔物。随后众人开始庆祝狂欢，雄性哥布林们进化成了滚刀哥布林，而雌性则是进化成了哥布丽娜。虽然利姆鲁只为蓝牙一人取名，但其他的狼群也得到了进化。只因牙狼族是团结的个体，他的名字也成为了种族之名。为了避免发生问题，利姆鲁制定了三条规矩：第一，不能袭击人类；第二，不可以起内讧；最后则是不可以歧视其他种族。接下来任命村长为哥布林君主，由他来打理村庄的日常，并且赋予其他哥布林各自职责。食物和戒备方面并没有多大问题，但哥布林们不擅长搭建房子，衣服款式虽然还算可以，但总不能一直这样穿下去。村长表示衣食住行方面矮人族或许能帮上忙，毕竟他们是擅长铸造的知名种族。闻言，利姆鲁让村长留下来保护大家，而他则带着一批哥布林骑兵前往德瓦港地区邀请矮人族。精灵偶然间发现酒馆里来了一只史莱姆，身旁的精灵也想要抱抱，对此史莱姆自然是乐在其中。虽然很想一直留在这里，但他前来的目的是邀请矮人族铁匠。此
此时黑发大姐姐叫住史莱姆，询问要不要玩一下擅长的游戏。起初史莱姆还是挺期待的，可结果对方只是拿出了一个水晶球，原来是想帮史莱姆占卜，也就是找到他命中注定的人。伴随着女孩不断摇摆着双手，水晶内很快浮现出画面来，映入眼帘的是一群小孩以及一名少女，他们似乎都是地球人。而就在精灵们调侃史莱姆之时，国家的大臣突然出现在酒馆里，他先是嘲讽矮人族铁匠凯金，接着训斥低级魔物不应该出现在这里，说完便叫人将史莱姆赶出去。见此，店长拿来一杯啤酒上前安抚他，不曾想大臣竟将酒倒在史莱姆头上，甚至弄湿了精灵妹妹的礼服。史莱姆虽然很愤怒，但对方好歹是个大臣，如果擅自殴打他的话，可能会给矮人族凯金以及这家店带来麻烦。而也是这时凯金一拳头打上去，毕竟当着自己的面羞辱客人，就应该做好接受矮人族的怒火。史莱姆担心自己会拖累大家，闻言凯金表示打算离开王国，跟随史莱姆回魔族森林里。但在这世间可没这么简单的事，果不其然，士兵们很快将他们逮捕，并押回了王国地牢里。凯金表示这种小事不至于判死刑，大概只是罚一点钱罢了。听闻，史莱姆松了一口气，接着询问凯金与大臣的关系。原来凯金过去曾是一名团长，而大臣则是他的部下。因为凯金只是平民出身，身为贵族的大臣觉得不是滋味，所以总是与他发生冲突。某天急于立功的大臣搞砸了魔装兵计划，大臣把失败全推到凯金身上，他还用大量钱财收买了军队的干部，因此才导致凯金失去了团长职位。闻言，利姆鲁正式邀请凯金，两人就这样达成了共识。身旁的挚友表示也会加入。此时跟随利姆鲁过来的哥布林终于醒了，但因为大家还要进行审判，于是为了不牵连哥布塔，利姆鲁让他继续留在地牢里睡觉。审判开始，矮人族的王亲临现场，见此众人赶忙下跪行礼。在这里没有得到国王的许可不能说话，因此要通过代理人进行辩解。而凯金的代理人早已被收买，他竟当面帮着大臣说好话。最后法官判凯金进入矿产强制劳动25年，其他共犯则是10年。话音未落，国王打断了法官的发言，接着向凯金示好。闻言，凯金立即单膝下跪。国王询问他愿不愿意回到自己身边，但凯金显得十分犹豫，因为他已经发誓效忠利姆鲁了，这份羁绊对于他来说是十分珍贵的，即便是王的命令他也不会离开利姆鲁。话音刚落，周围的士兵掏出长枪，却被上方的国王制止，紧接着亲自宣布审判结果，将凯金以及其他同伴流放至国外。对此，利姆鲁这才松了一口气，只不过国王看起来有点寂寞，凯金更是被感动得泪流满面。待众人离开之后，国王询问大臣有什么想说的，大臣却哑口无言。见状，国王表示自己将失去一个忠臣，其实国王早就发现了魔装兵事件，他只是在等大臣说出实话，这次也是如此。与此同时，身旁的老者拿出一瓶药水，这是顶级的治疗药水，如今的矮人族还未达到这种水平，而带来这个东西的正是利姆鲁。因为大臣的行为举止，矮人族失去了与史莱姆携手的机会。闻言，大臣这才意识到了自己的愚蠢，打从嫉妒凯金那一刻起，他就走了歪路。而另一边，凯金的小弟将大家送出大门，虽说经历了一波三折，但好在还是得到了一群技术高超的铁匠。此刻国王让白发女子把代理人抓回来处刑，并且时刻监视史莱姆的动机，因为国王认为这只史莱姆很危险，在他身上竟感受到了暴风龙的气息，还突然意识到自己被食人的聚蚁群盯上了，可他却并没有感到害怕，而是将火焰凝聚在手中。下一秒，前方的聚蚁群竟被烧得一干二净，但还是有几只漏网之鱼想负隅顽抗。见此，女孩手握火刃一跃而起，三下五除二就将他们消灭殆尽。可万万没想到，身后还有一只装死的巨蚁。女孩赶忙摆出战斗姿势，但因为在刚才的战斗中消耗了过多魔力，女孩无力地瘫倒在地。就在千钧一发之际，空中落下一道天行雷劫，巨蚁也应声倒地。见此，冒险者们跑上去查看女孩的伤势，好在她并无大碍。释放出高级雷魔法的却是一只史莱姆，接着把战斗时掉落的面具还给女孩。仔细一看，才发现这个女孩竟跟占卜师水晶里的人一模一样，而她正是史莱姆的命定之人。随后，史莱姆带着几人回到哥布林村庄，并且贴心地准备了诸多美食佳肴。史莱姆看着三人狼吞虎咽的模样，这才想起曾在洞窟遇见过他们。突然，村长介绍到史莱姆正是这里的主人。闻言，几人一脸不敢置信。为了消除他们的心存顾虑，史莱姆决定表现出人畜无害的一面。这令利姆鲁更加确信，这个名为静的女孩也是地球人。原来几人是受王国工会的委托，前来调查森林的情况。毕竟自从强大的暴风龙凭空消失之后，无数心怀不轨的魔物开始蠢蠢欲动。因为考虑到他们刚经历了巨蚁大战，利姆鲁命令村长安排好住处，让他们暂时留下来养精蓄锐。可殊不知，正是这一举动成功与命运之人结识。随后，利姆鲁来到河边教蓝牙战斗技巧，只见他变身成黑蓝星狼，释放出了一道高阶雷魔法，瞬间将河内炸开了大漩涡。如今的哥布林村庄逐渐步入了正轨，矮人族凯金传授大家锻造技巧，而矮人三兄弟的大哥擅长防具工匠，老二是屈指可数的手工艺者，老三虽然是个憨憨，但在建筑方面造诣非凡。可由于邻近的哥布林村听说了利姆鲁的事迹，纷纷前来寻求庇护，大概有500只哥布林。虽然考虑过让他们离开，但现在森林内有三大势力，猪头族和蜥蜴人族以及大鬼族，将这些哥布林赶走的话只会被淘汰，毕竟对于魔物来说物竞天择。对此，利姆鲁只好全盘接受。傍晚，利姆鲁找到了静，刚想询问对方是不是地球人，但却被静抢先一步询问，因为利姆鲁刚才的自我介绍是地球游戏里的热门话题。见到老乡那一刻，静放下了所有戒备。对此，利姆鲁说出了来到异世界的前因后果。截然不同的是，竟是召唤者。
暴风龙曾说过，召唤者是所谓的兵器，无法违背召唤主的命令。原来很久以前，他所在的城市被烈火所吞噬，无数炸弹从天而降，他和母亲拼命逃跑时被召唤到了此地。闻言，利姆鲁意识到不该谈论这个话题，于是让体内的大贤者展现如今的地球生活。看着如此美丽和谐的画面，竟感到十分开心。如果妈妈也能看到这一幕就好了。接着，利姆鲁表示想在这个世界建造一个避风港，让大家在里面安居乐业。对此，竟感叹是个美好的愿望，祝他能早日达成所愿。突然，竟感受到一阵剧烈疼痛。还突然意识到自己的身体总是不受控制，因为他体内寄宿着一只怪物。起初他是被魔王召唤过来的，魔王发现他似乎对火焰有适应性，于是便让火之精灵依附在他身上。从此女孩成为了魔人。突然远处飘来一根羽毛，接着映入眼帘的是一只鸟人。他想打败魔王夺取对方的位置。面对这种小角色，魔王不屑一顾，命令女孩体内的精灵出手，仅是一击就杀死了鸟人。随后魔王给他取名为静。某天他在森林中遇到了一个女孩，原来这只魔物与父母失散了，他希望静放过这只魔物。闻言静表示不会告诉别人的，因为他对可爱的东西也没有抵抗力。两人就这样成为了好朋友，并且静还帮他取名为皮兹。女孩打算把他带进魔王城堡，看着皮兹这么聪明，说不定可以成为魔王的使魔。不曾想皮兹见到魔王那一刻性情大变，对此静体内的火之精灵也感受到了敌意，操控静的身体缓缓走上前，接着使用火魔法把两人焚烧殆尽。静从噩梦中惊醒，伴随着年龄增长，他已经无法压制体内的精灵了。因为担心自己可能会伤害伙伴，所以他打算离开这个村庄。此时利姆鲁骑着蓝牙缓缓走来，利姆鲁表示如果不嫌弃的话可以一直留在这里，但静却谢绝了这份心意，因为留下来可能会带来麻烦，而且他旅行的目的是为了找到当初的魔王。利姆鲁询问找到魔王之后打算做什么，闻言静并没有回答。几人收拾行李准备离开，而也是这时，静体内的精灵占据了他的身体，伴随着一阵惨叫声，他的面具竟裂开了一道痕，无数火焰直冲天际，天空弥漫着乌云。此刻的静被烈焰包裹着，随着火焰扩散开，溅起阵阵扬尘，众人被余波击飞数米远。其中一名冒险者看着静的模样，又联想起静的别名，他不就是活跃在50年前的工会英雄吗？人称爆炎支配者。闻言，利姆鲁让村长去引导大家避难，并让蓝牙做好战斗时的准备。突然，静的面具掉了下来，他的眼角含着泪水，可因为周围散发的烈焰，瞬间将他的眼泪蒸发殆尽。片刻后，火之精灵夺噬了静的身体，浮现而出。冒险者三人清楚对方的实力很强，看来今天就要命丧于此了。火之精灵发出怒吼，强大的气场笼罩整片森林，其中三道火焰变成了巨蜥，刚建造好的房屋就这样被毁了。见此，利姆鲁感到很愤怒，冒险者三人也不是滋味，毕竟他夺舍了伙伴的身体，不能就这样放任不管。火之精灵率先发起攻击，好在利姆鲁及时躲开，并且使用水刃回应了对方，可却并没有多大效果。这时三条火蜥蜴急速扑来，被冒险者的法师释放水冰大魔枪偷袭，另外两人在原地保护输出位。见此利姆鲁召唤出蓝牙，凭借疾风般的速度躲开了火球攻击，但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必须先将碍事的火蜥蜴解决。本想用体内储存的水杀掉他们，可大贤者技能提醒谁与火蜥蜴接触会产生大爆炸，威力足以将森林夷为平地。就在他匪夷所思时，发现了爱莲的冰魔法对他们能造成伤害，于是便让爱莲朝着自己来一击。只见利姆鲁将其吞噬并解析，如此一来就能获得水冰大魔枪。接着蓝牙围绕火蜥蜴反复跑动，利姆鲁趁机将魔力扩散开来，很快空中出现无数冰枪，一瞬间就将两只火蜥蜴轻松解决。另一只蜥蜴清楚不是对手，打算自爆与冒险者三人同归于尽。见此队长奋不顾身挡在前方，虽然并没有生命危险，但几人已经丧失了战斗能力。利姆鲁让蓝牙带着他们离开战场，只有这样才能毫不顾忌地与对方厮杀。突然火之精灵召唤出无数分身将他团团包围，而利姆鲁则用刚才的水冰大魔枪很快便击杀了所有分身。不曾想脚下竟出现了一道魔法阵，伴随着火之精灵再次发出怒吼，无数烈焰将利姆鲁困住。本以为自己要命丧于此，但利姆鲁却发现自己可以将火焰无效化，于是他释放出黏丝束缚住火之精灵，然后用捕食者技能将其吞噬，成功救出了被夺舍的镜。此刻被吞噬的火之精灵还想负隅顽抗，可殊不知却惹怒了利姆鲁体内的暴风龙，还得了一种怪病，每当双眼泛红之时，他就会失控暴走，毫无理智。这也导致他做了一件后悔莫及的事，亲手杀死了最好的朋友。只因魔王曾在他体内植入了一只强大的火之精灵，可就在勇者进攻魔王城那天，女孩被魔王留下来殿后，他本以为自己要被勇者杀掉，但对方却和女孩聊了起来，并且还安慰他一切都过去了。之后勇者带着他走南闯北，教会了他这个世界的常识和魔法。可某天勇者突然销声匿迹了，又试图留下女孩独自一人。自那以后，女孩决心要让自己变强，拯救那些深陷苦海的可怜人。就这样日复一日，她拼出了英雄之名，但伴随着年龄不断增长，对火之精灵的掌控力大不如前。因为担心伤害到身边的冒险者，所以她选择隐退，当了一名指导者，简而言之就是异世界学校的老师。那时的日子对于她来说十分珍贵，其中有的孩子成为了各国的最高领导者。可这天意外却发生了，体内的火之精灵夺取了身体支配权，幸好被史莱姆使用支配者将其吞噬。如今静江只有一个愿望，希望利姆鲁能将自己吞噬。他十分讨厌这个世界，但是又恨不起来，就像当初召唤并抛弃自己的魔王一样。因此他不想死后也被束缚在这个世界，希望进入史莱姆的微带里作为人生后花园。闻言利姆鲁也欣然同意了，但前提条件是说出那个魔王的名字，莱昂克伦威尔最强魔王之一。利姆鲁询问静江想找他确认什么，静江表示只是想让魔王认可曾经有自己这个人的存在。約束しよう、魔王レオンクロノウェルにきっちりと。
看着静江一瞬白头的模样，利姆鲁发动了捕食者技能。此刻的静江在梦境中看到了勇者以及儿时心心念念的母亲，或许没有那场战争的话，母女俩也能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屋外三名冒险者打算前来看望静江的情况，打开门却看到了匪夷所思的一幕。只见一名少年光着身子站在原地，得知事情来龙去脉后，三人也释怀了，毕竟那是静江的遗言，只是有些遗憾没能做最后的道别。利姆鲁表示静江曾说过与三人结识走着最后一段旅程，他觉得十分开心。故事的最后，冒险者三人拜托利姆鲁再变一次静江的人形模样。一体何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俺、あなたに心配されないよ。有这样三人陪静走完最后一程，真的是太好了。但话说回来，他们这身装备太差了，于是便让凯金帮他们换了一身新装备。要知道凯金几人是矮人族大名鼎鼎的铸造师，在众人的嬉笑打闹中，悲伤仿佛被抛之脑后了。而与此同时，利姆鲁下定决心一定要找到魔王莱奥，把他做成猪头，但在那之前必须先收集足够的情报。另一边，猪头族的王走在干旱的大地上，由于体力不支很快便瘫倒在地。突然一个面具人缓缓走来，给予了猪头王名字以及食物，而他将会在不久后统治这片魔物森林，成为令人闻风丧胆的猪头魔王。还捡起断掉的手臂，然后将其吸进体内，下一秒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如初。不仅如此，他还能制造出分身，但眼前这些分身都是中性人而已，因为男孩的本体是一只史莱姆，如今拥有了人类之躯，他也可以品尝美食了。所以利姆鲁让部下多准备一些美食佳肴。见此，小红帽连连道歉，表示晚上会好好奖励哥布塔。出于安全考虑，利姆鲁派出了牙狼首领跟随他们。在众人前往森林狩猎期间，他独自来到了曾经封印暴风龙的洞窟。利姆鲁想在此测试一下吞噬镜小姐后获得的独有技能异变者的效果，毕竟这是蕴藏了对方的意念的重要能力。只见他周围燃起无数团团烈火，这便是由镜小姐的异变者制造出来的黑炎。在平息完火焰后，利姆鲁拿出了镜小姐托付给自己的面具，据说此物拥有压制体内魔力的效果。而果不其然，在戴上面具的下一秒，微微外泄的气场竟完全消失了，仿佛就像是一个人类。突然狩猎小队传来消息，他们遭到了森林霸主大鬼族的袭击。此刻哥布塔手持木剑想负隅顽抗，不曾想敌人仅是随手一挥，他便受到了很浅的创伤。虽然很浅，但依旧痛得抱头痛哭。好在利姆鲁及时赶到，使用治疗药水帮其疗伤。上方的蓝牙正与两名大将展开激烈战斗，尽管对方号称森林霸主，可获得名字的蓝牙丝毫不惧。眼看大鬼族技能如此诡异，利姆鲁当即让蓝牙撤离战场，而剩余的部下都因为中了敌人的魔法睡着了。这一切的始作俑者正是那个粉色少女，但奇怪的是，明明双方实力差距很大，可自己的部下都没有受到致命伤，并且其他哥布林也只是暂时昏迷而已。利姆鲁认为这其中或许有什么误会，于是当即真诚地向大鬼族们示好。听闻身为首领的红毛并不领情，因为自己的故乡刚被魔人摧毁，为了给族人报仇，红毛势必要摘下对方的首级作为补偿。眼看战斗无法避免，利姆鲁让蓝牙牵制粉色少女，但要注意的是不能痛下杀手，而剩下的交由自己打倒。话音未落，红毛率先发动攻击。仅用了一会儿功夫，利姆鲁便轻易击败了三名大将。经历过千锤百炼的白发老者看出了端倪，敌人拥有着蜈蚣的麻痹喷雾以及黑蜘蛛的钢丝，就连假蜥蜴的装甲也具备。白发老者猜想对方可能还有众多其他魔物的技能，利姆鲁眼看时机成熟，他便提议先就此打住，可被仇恨占据头脑的红毛压根不听。正是因为眼前的敌人实力强大，所以很确信他就是摧毁家乡的罪魁祸首。听闻利姆鲁本想上前解释，突然白发老者凭空出现在身后，只见刀光剑影闪过，利姆鲁竟失去了一条手臂。见此，众人顿时心惊肉跳。然而利姆鲁仅用了两分半就将断掉的手臂恢复如初，不敢置信的红毛释放出引以为傲的火焰。可殊不知利姆鲁天生拥有火焰抗性，被人小看的他决定稍微展现一下真本事。当拿下压制魔力面具的下一刻，强大的威压瞬间笼罩着整片森林，紧接着手中释放出异变者的黑炎。粉色少女发现这火焰不是利用周围的魔素所施展的妖术，而纯粹是利姆鲁的力量。见此，红毛虽然很害怕，但他是不会临阵脱逃的。身为下一任大鬼族首领，为死去的同胞报仇是理所应当的。完全に裏目に出てしまった。因为有着如此强大力量的魔人，怎么可能会派猪怪来袭击村子呢？他应该能靠一个人就将大鬼族团灭。而在利姆鲁变回史莱姆后，这场误会才彻底化解。眼看大鬼族如今无家可归，利姆鲁当即邀请他们回村子细说。考虑到他们已经无家可归了，利姆鲁当即邀请几人回哥布林村庄。恰好今晚举办了一场难得一遇的晚宴。当利姆鲁吃到烤肉的那一刻，他感到无比幸福，毕竟这是成为史莱姆以来第一次品尝到美食，而大鬼族也和他们打成了一片。此时少主红毛也说出了事情来龙去脉，那晚猪怪们身穿铠甲来袭，将整个大鬼族村子蹂躏殆尽。而也是这时，利姆鲁缓缓走上前，询问红毛少主之后有什么打算。不管是东山再起还是移居到其他地，同胞们的命运全都取决于他的决定。红毛表示如今只想复仇。听闻利姆鲁邀请他们成为自己的部下，因为猪怪们的数量成千上万，他们可能想称霸整个朱拉大森林，所以哥布林村庄也不是绝对安全的。对于利姆鲁来说，战力越多才能更好的保护村
村子，可曾经身为高阶魔物少主的红毛现在却要寄人篱下，他需要一些时间考虑。虽然他此刻无比憋屈，但一味的抱怨是无法变强的。于是第二天，红毛说出了自己的想法，大鬼一族是战斗种族，如果主人是强者的话，他们会很乐意服从，不过在杀掉猪头首领后要还给他们自由。利姆鲁也欣然答应了。闻言红毛单膝跪地表示臣服，这是他接受了自己的软弱无力，以一族之长的身份做出的决定。随后利姆鲁让红毛把其他大鬼族人叫过来，为了让对方不后悔做出这一决定，利姆鲁打算帮他们取名，当作成为部下的证明。听闻众人很是震惊，因为取名本身就伴随着巨大危险，更何况他们是高阶魔物，但利姆鲁却丝毫不在乎。可正当利姆鲁准备开口时，下一刻竟两眼一黑晕了过去。等他再次睁开双眼时，大鬼族们都进化成了罕见的鬼人。鬼人虽然会导致身体缩小，但体内蕴含的魔素却十分庞大。红毛少主名为红丸，公主则叫朱菜，波霸大姐姐叫紫婉，而剩余三人分别是白老以及苍蝇和最后一人黑冰卫。此刻的朱拉大森林深处，猪头族正朝着蜥蜴部落进军。为了应对数以万计的猪头族，蜥蜴首领召开了紧急会议，探子来报敌人的数量大约有20万人。听闻首领十分震惊，能够统领如此庞大的军队，那么猪头族中肯定是诞生了半兽人君主，他是传说中实力不亚于魔王的猪头帝，并且能够吞噬掉同胞的恐惧感，将族人变成没有感情的野兽。虽然这只是个可能的假设，但为了以防万一，蜥蜴首领决定派人前去寻求援军，可他却把这项艰巨的任务交给了愚蠢的儿子。而哥布林村庄这边，白老因为是个不折不扣的剑痴，所以他成为了哥布塔几人的剑术指导老师。利姆鲁此刻也从红丸口中得知了猪头帝的存在，但最危险的还是那个上位魔人，因为在遭遇袭击前不久，有个魔人曾来过他们的村子。虽然取得名字可以变强，但因为对方实在太可疑了，所以红丸果断拒绝了他。毕竟不是什么人都可以给高阶大鬼族取名字的。那个魔人的名字叫米德。听闻利姆鲁总感觉在哪听过这名字，而他正是替小红帽哥哥取名的魔人，并且还是魔王军的干部。一想到这，利姆鲁不由得猜想，他们或许在酝酿着一个巨大的阴谋。这时苍蝇汇报着侦查情况，有一群蜥蜴人正试图靠近村庄，估计是前来进行交涉的。正如他所说，愚蠢的儿子已来到森林内部，为了守住蜥蜴部落，他受父亲所托前来此地，四处造访哥布林村庄，并寻求他们的协助。他明明已经饿了3天，可他却不敢吃眼前的食物，不仅露出了十分嫌弃的表情，还打算将其甩到地上。不曾想这一举动差点害死了部下。看着口吐白沫的哥布塔，制作美食的秘书这才意识到自己的厨艺还有待提升。食物を作るときはするように。Yes, リムル様。知らん。这样才能避免再次出现像哥布塔一样的牺牲者。自从大鬼族加入哥布林村庄后，利姆鲁就给众人分配了工作。心灵手巧的朱菜成为了一名裁缝，而紫苑则毛遂自荐，当起了利姆鲁的贴身秘书，负责照顾日常起居。对此朱菜十分羡慕，毕竟他也很想时刻陪伴在利姆鲁身边。两人甚至因为此事针锋相对，而利姆鲁则夹在红黑透之间的修罗场，仿佛就像是个宠物一般。但由于朱菜的纺织还没完成，只好暂时放弃与紫苑争夺。而在朱拉大森林的深处，蜥蜴族顺利取得了数个哥布林村的协助，众人将齐心协力共同对抗猪头族的入侵。在得知现如今援军有7000人后，蜥蜴王子打算趁热打铁前去利姆鲁的村庄，将那只弱小的史莱姆纳入支配。此刻的利姆鲁还浑然不知自己已经被敌人盯上了。这时村长匆匆赶来汇报情况，表示有蜥蜴人的使者前来造访。可当几人来到村门口时，利姆鲁却并没有见到所谓的和平使者。也是这时，蜥蜴人纷纷手持长矛撞击地面，下一刻骑着蜥蜴的王子浮现而出。但这种装模作样的登场方式其实也并没有什么用吧。在他降落地面的同时，口中还说着成为我的部下吧，这可是一种光荣。随后蜥蜴跟众人说明了事情来龙去脉，数以万计的猪头族即将进军大森林，如果现在成为自己的部下，那么将会从猪头族的威胁中守护弱小的大家。可话音未落，蜥蜴就意识到不对劲，因为他发现这里都是高阶魔物，并没有弱小的哥布林。虽然和蜥蜴人并肩作战也是一种选择，但利姆鲁实在不想把后背交给那种人，毕竟王子看起来就傻乎乎的，真正应该畏惧的不是强大的敌人，而是没有作用的雷准。尽管利姆鲁表明了自己的身份，但蜥蜴压根不相信弱小的史莱姆能够收服牙狼族。眼看对方依旧一意孤行，利姆鲁无奈只好召唤出蓝牙，让他和目中无人的蜥蜴深入交流。而蓝牙一上来就释放出了引以为豪的威压，蜥蜴们都被吓得魂飞魄散。可胆小怕事的王子却显得异常冷静，因为他不希望威风凛凛的蓝牙首领臣服于区区史莱姆的脚下，或许是被对方的花言巧语给欺骗了。一想到这，王子扬言要亲手消灭利姆鲁，将蓝牙纳入自己的麾下。此刻的蓝牙再也压制不住内心的愤怒，区区蜥蜴竟敢愚弄自己的主人。可就在即将张开血盆大口之时，刚才吃了美食的哥布塔突然出现，他不仅没有被紫苑毒死，还因祸得福获得了毒耐性。没等他回过神来，蓝牙已经将其带上了战场，希望哥布塔能替自己好好教训一下这个狂妄自大的蜥蜴王子。对此利姆鲁十分赞同，毕竟由蓝牙亲自出手的话，说不定会搞出人命。为了鼓舞不明所以的哥布塔，利姆鲁表示胜利的话就能获得一把矮人族打造了专属武器，如果失败就要吃掉紫苑制作的美食。听闻哥布塔当即释放出全部魔素，没错，这一战他势在必得。伴随着蓝牙的倒计时结束，双方大战一触即发。见此一幕，众人都不敢置信，哥布塔竟能够灵活使用蓝牙族的引动。
如今大局已定，蜥蜴们也只好作罢，但他们还会再回来复仇的。时间很快来到深夜，不知疲倦的猪头族仍在赶路。负责侦查的苍蝇发现他们的数量大约有20万，正沿着大河北上，估计是想讨伐蜥蜴部落。得知实情的利姆鲁感到很棘手，虽然不清楚幕后黑手是不是魔王，但极有可能出现了猪头帝，因为只有这种接近魔王的存在才能够统领着20万大军。这时苍蝇突然察觉到有人正与自己进行侦查的分身接触，对方表示希望和利姆鲁见一面，而此人正是森林守护者树妖精。他特地登门拜访，只有一事相求，那就是拜托利姆鲁将猪头帝讨伐，是我见过最可怜的猪。为了不让族人挨饿，他竟扯断了自己的手臂，让其当作食物吃下去。虽然自己的身体能够再生，但这样下去也不是长久之计。前天生下的孩子在今早死去了，而昨天生下的孩子现在也已经奄奄一息了。为了拯救饱受折磨的猪头族人，他决定进入森林讨些食物回来。可才没走一会儿，体力不支的他很快便瘫倒在地。这时一个乌鸦魔人迎面走来，他不仅给予了猪头帝食物，并且还给他取名为克鲁克，而条件是必须成为猪头魔王，统治这片朱拉大森林。但如今的计划全都被利姆鲁给毁了，明明只差一点就能诞生出新的魔王。乌鸦之所以到处给魔物取名，正是为了造就出最强的棋子。我的那个村里面，此刻的戈壁尔还被蒙在鼓里，误以为乌鸦恩人是来帮自己的，而乌鸦却骂他是个没有用的蠢材，不仅是个没用的无能之辈，而且还十分碍眼，命令戈壁尔赶紧过来成为猪头帝的养分。但由于猪头帝吞噬了太多尸体，他还无法适应这具身躯，眼看这头猪还是无动于衷，为了节省时间，乌鸦只好亲自动手。蜥蜴三兄弟为了保护呆愣在原地的戈壁尔，义无反顾地挡下了这一击。当他回过神来时，后悔莫及，不敢置信恩人为什么要这样对自己，可对方依旧没有停手的意思，更是释放出了高阶魔人的大招，下一秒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袭来，但却被利姆鲁轻松挡下了这一击，并嘲讽这种程度的伎俩根本打不死。说完转身扔了几个回复球给戈壁尔，让他赶快替小跟班们聊，接着使用钢丝将乌鸦束缚住。眼看对方想负隅顽抗，利姆鲁当即上去就是拳打脚踢，而果不其然，弱小的乌鸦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最后只能跑去拜托猪头帝救一下自己小命。可他万万没想到，猪头帝竟手起刀落杀了自己的救命恩人，然后将乌鸦魔人尸体吞噬殆尽。此刻的众人还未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只见猪头帝被庞大的魔素笼罩，片刻过后他进化成了猪头魔王。如果不趁现在杀了这家伙，他将会危害到整片朱拉大森林。于是紫苑手持大剑冲上去，不曾想却被猪头魔王轻松击退。但即便是被砍掉了头，猪头魔王依旧没有倒下，而是缓缓转过身来，紧接着伸出无数黄色触手，下一刻竟使得头颅恢复如初。原来进化后的猪头魔王拥有着惊人的回复能力。见此一幕，苍蝇释放出引以为傲的丝线，将猪头魔王包裹在里面，这是无坚不摧的妖符阵。可待烟雾散去后，猪头魔王却只是受了点皮外伤。一旁的猪头将军缓缓走上前，为了部落不再饱受折磨，他祈求魔王吃掉自己，而刚才的伤势很快便康复过来，随后朝着众人发起攻击。利姆鲁之所以这么自信，是因为他体内的大贤者能进入自动战斗模式，伴随着双眼泛红，大贤者正式接管这具身体。猪头魔王释放出混沌吞噬者，但却被灵活的利姆鲁轻松躲开。就在扯掉手臂的下一刻，猪头魔王的身体再次恢复如初。他先是释放出两个能量球干扰，正当利姆鲁出手抵挡之时，猪头魔王趁其不备一把将其牢牢抓住，但其实这也在意料之中。可猪头魔王却凭借着顽强的意志扛下了攻击，事已至此，利姆鲁只能使用杀手锏了，打算使用捕食者技能将其吞噬。不管猪头魔王怎么挣扎，都无法摆脱史莱姆的束缚。而在他脑海里，利姆鲁看到了对方凄惨的经历。虽然猪头魔王是为了族人，但这本就是个弱肉强食的世界。我が死んだら余生を深くとも良い飢えることのないように目を引き受けるのだ。利姆鲁表示自己会吞噬掉所有罪，包括猪头同胞们的罪。这一刻，猪头魔王彻底释怀了，他的饥饿感也得到了满足。最终，利姆鲁取得了胜利，因为猪头魔王已经倒下，族人们的饥饿感也跟着消失了。之后，利姆鲁叫来红丸几人，按照约定打败猪头帝后，他们就能够恢复自由之身。但红丸却有一事相求，那就是今后也会继续侍奉利姆鲁，直到生命的尽头。随着猪头帝战败，猪头族们也迎来了最后的审判，各种族的代表齐聚一堂。而利姆鲁并不打算向猪头族问罪，毕竟这是饥荒引发的饥饿，如果是其他种族也会做出相同的判断。猪头族的罪全都由利姆鲁承担，因为这是他和猪头帝的约定。听闻蜥蜴族长敢怒不敢言，毕竟魔物之间唯一不变的共同规则是弱肉强食。可问题又来了，剩余的猪头族有10万人，他们应该何去何从呢？对此，利姆鲁提议共同合作，蜥蜴人提供优质的水资源及鱼类，哥布林提供居住的场所，而自己的城镇则提供加工品，作为回报猪头族要提供劳动力。如此一来，朱拉大森林就会形成大同盟，构建出互助合作的关系。对于这个决策，猪头族和蜥蜴族都十分赞同。身为森林管理者的树妖精提议让利姆鲁成为盟主，闻言众人纷纷单膝跪地表示臣服。事已至此，利姆鲁也不好再推脱。可当会议结束后，猪头帝的儿子独自找到了红丸几人。儿子认为憎恨是无法轻易被抹消的，毕竟是自己的父亲毁了大鬼族的村子，他希望用自己的首级来偿还欠下的血债。但红丸身为利姆鲁的士大将，并不会随意处置有才干的人。利姆鲁様の役に立て。
见此一幕，利姆鲁都不禁为之感叹，这就是所谓的宰相肚里能撑船。当天利姆鲁让儿子继承猪头魔王的名字，话因为洛克鲁特全身散发着金光，成功进化成了猪头王。在那之后，利姆鲁又花了25天时间，才终于为150,000猪头大军赐名完毕。但他也因为魔素消耗过多，暂时进入了休眠模式。而在蜥蜴族这边，首领十分气愤，因为他儿子当初在猪头族入侵时，不仅想要谋权篡位，将亲生父亲关入地牢，还擅作主张带兵出战，导致众多战士被猪头族杀害。幸好利姆鲁及时出现，这才挽回局面。因此，族长决定将儿子戈壁尔逐出部落，今后再不许以蜥蜴人自居。当看到父亲把镇族兵器托付给自己时，在这一刻他才明白了父亲的良苦用心。不仅如此，三小只也没有抛弃戈壁尔，原来为了能够陪伴在其身边，他们主动申请离开族群。见此一幕，曾经那狂妄自大的戈壁尔不由得被三小只感动得泪流满面。但殊不知危机正悄然来临，没错，强大的魔王盯上了利姆鲁。时间很快又过了3个月，猪头族们都进化成了猪人，在铸造大师凯金的指导下，他们逐渐掌握了技能，成为了不可或缺的劳动力。虽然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但事情往往不能尽如人意。天空中突然出现大批骑士，而来者正是矮人族的英雄王。原来在得知利姆鲁打败猪头帝，并收服了数名高阶大鬼族后，矮人国便忧心忡忡，如果这件事处理不当的话，可能会引发前所未有的灾难。因此身为国王的他打算亲自去一遍善恶。看到曾经的国王亲临现场，凯金当即小跑上前单膝跪地，而利姆鲁为了能更方便交谈变成了人类形态。见此英雄王也没有拐弯抹角，直接开门见山表明了来意，那就是用剑来洞悉利姆鲁的本性，获胜条件便是挡下自己的一连串攻击。这时树妖精也循声而来，而两人的剑术切磋将会由他来作为见证人。虽说只需接下攻击就能赢，但利姆鲁丝毫不敢大意，毕竟对方是号称剑圣的强者，剑技可谓是达到了登峰造极。果不其然，很快利姆鲁落入下风，英雄王摆出久违的战斗姿势，没错，他要释放绝招了。可万万没想到，这一击竟被利姆鲁巧妙地接下了。通过这场生死交锋，英雄王确信他不是邪恶的存在，但很在意为何能接下自己的大招。原来这是白老的惯用招式，而英雄王也曾是他的弟子之一。于是为了庆祝，利姆鲁特地举办了宴会。英雄王趁机提出结盟的想法，因为对方如果将这片森林掌握在手中，将会拥有超越矮人国的实力和财富。听闻利姆鲁自然是求之不得。在双方握手言和的这一刻，朱拉大森林魔物之国正式诞生于世，还是最古老的魔王，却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而少年的这一击可不简单，里面蕴含着罕见的蜂蜜，虽然女孩拥有着压倒性的力量，但内在跟外表一样还是个小孩子，因此少年只用一罐蜂蜜就收服了魔王米利姆。而他之所以会来到这里，是因为利姆鲁与矮人国结为了盟友，英雄王更是将得力助手送了过来。可就在送别之时，利姆鲁突然察觉到不对劲，因为人群中混入了4只蜥蜴人。虽然加维鲁还是那么自恋，但他这次是真心悔过，想加入利姆鲁麾下效力，就连他的妹妹也上前为其求情。妹妹并没有被逐出蜥蜴部落，而是父亲让她出来历练一番。就这样，利姆鲁接纳了两兄妹，并且还帮他们取了名字。见此一幕，让身后的加维鲁垂涎三尺。不过他很清楚，自己早就被魔人赐予了加维鲁这个名字。突然，利姆鲁身上的魔素消失了一大半，原来名字是可以覆盖的。但也正是这一举动，造就了未来12守护王的天龙王。随后，利姆鲁将妹妹托付给了苍蝇，让其将他们锻炼成独当一面的强者。而哥哥加维鲁被分配到了洞窟里，负责栽培贵重的药草。毕竟这里湿度充足，很适合龙人族居住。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加维鲁竟在这片高浓度的魔素中培育出了万中无一的杂草。而在洞窟深处，利姆鲁给英雄王的助手贝斯塔打造了研究室，此刻的他正着手制造回复药水。如果能量产出同等性能的药水，将会在各方面都派上用场。虽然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但事情往往不能尽如人意。参加此次会议的都是魔王，为了调查这只史莱姆的实力，魔王米利姆决定亲自前去魔物国。而与此同时，利姆鲁发现有个巨大的魔力聚集体正以惊人的速度飞来。为了避免对方波及到城镇，利姆鲁独自来到了悬崖边，伴随着一道红光划过地面，来者正是号称破坏暴君的米利姆。因为他通过龙眼看出了对方是这里的最强者，于是特地过来打声招呼。眼看自己可爱的外表被识破，利姆鲁当即变成人类形态，询问对方有何意图。不曾想他真就只是想来打声招呼而已。但身为贴身秘书的紫苑可不这么想。如果是其他魔王可能会因此受伤，但米利姆明显不包括在内，他只是稍微释放一点魔力，地面瞬间就出现了一个深坑。眼看自己的部下身负重伤，利姆鲁当即拿出了回复药水，并表示接下来只需交给自己解决。虽然对方的魔素量十分庞大，但这一击利姆鲁有着绝对的把握。而果不其然，面对甜品的诱惑，即使是最古老的魔王也开始犯难了。在听到蜂蜜数量已经所剩无几的下一刻，米利姆提出了平手的提议，并发誓从今以后都不会对魔物国出手。眼看米利姆中了自己的圈套，利姆鲁这才亲手将蜂蜜交给了他。虽然挺过了前所未见的天灾，但米利姆一直待在这里的话，可能会招来一些不必要的麻烦。见对方对魔王不感兴趣，米利姆认为这村庄肯定有很多有趣的东西，于是便要求带自己进去参观一下。听闻利姆鲁也不好推脱，而条件便是不能在村子里大闹。
个奇力克的。在得知眼前的小女孩是魔王后，加维鲁被吓了一大跳，但好在米利姆今天心情不错，于是决定放他一马，随后召集部落的众人。见此米利姆也丝毫不客气，表示接下来会住在这里。就这样，比火药库还危险的魔王米利姆成为了魔物国的一份子。傍晚，在安顿好米利姆后，众人当即召开紧急会议。魔王本是彼此相互制衡的，如今利姆鲁却宣言和魔王成为了朋友，那也就代表着这座城镇已纳入米利姆的庇护下。这样一来，魔王之间的平衡可能会崩溃。布林只要说错一句话，就会招来一记附带火焰的重拳。不仅如此，更是扬言要杀了他，但却惹怒了身后的女孩。见此一幕，男人顿时惊恐万分，因为对方是号称破坏暴君的魔王。为了保住自己的小命，男人当即摆出防御姿态抵挡。虽然米利姆保护了哥布林村庄，但被打的黑豹来头可不简单，他可是狮子王的三兽士之一。利姆鲁并不想惹是生非，于是便惩罚打人的米利姆不准吃午餐。到最后午饭还是不可少，几人被请到了会议室，但身为领头的黑豹却桀骜不驯，压根不想搭理区区史莱姆。而利姆鲁丝毫不在意，因为他也不认识什么魔王卡利翁。如果黑豹仍是这种态度，双方接下来将会成为敌对关系。听闻黑豹也只能故作镇定，说出了此次前来的目的，原来他是被魔王派来拉拢史莱姆的。随后利姆鲁让他们回去，并让其转告魔王卡利翁，如果想交涉请提前决定好时间和地点。待几人离开之后，利姆鲁想了解一些有关卡利翁的事情，但魔王之间是不能相互干涉。见此利姆鲁只好与其套近乎，因为别人都已经派手下过来了，身为死党的我们更应该相互合作，并且还答应为他打造一把武器。听闻米利姆也欣然答应了，将所有事情全盘托出。原来魔王们为了消磨时间，决定生产出一只新的魔王傀儡，但却被利姆鲁给吞噬了，因此魔王们盯上他也很正常。而在朱拉大森林另一侧的国家，他们也派出了冒险团前来调查此事，以名叫尤姆的男人担任队长。突然身经百战的他察觉到异常，只见三个冒险者慌忙逃窜，身后紧跟着一只巨型蜘蛛。在尤姆的带领下，大家井然有序地摆好阵型。可就在蜘蛛迎面扑来时，哥布塔循声而来，见几人遇到了麻烦，路见不平，那就拔刀相助，更准确来说，他是为了今天的午餐。随后将众人带回了会议室，但尤姆却十分不解，区区史莱姆为什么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模样。正所谓不打不相识，尤姆终于看清了自己的地位。而利姆鲁也说出了心声，他想要跟人类和平相处，并希望能进行贸易之类的交流，毕竟魔物国已经和矮人王国建交了。听闻他们也欣然答应了，但得先仔细进行确认才行，于是提出留下来观察几天，因为只有王国知道猪头帝被讨伐的事情。所以利姆鲁想雇佣尤姆小队，让他们成为打倒猪头帝的英雄，而魔物国只是协助作战，如此一来就能获得人类的信任。可尤姆很清楚自己曾是负罪之人，被抓起来强制给贵族卖命，他们本想在路途中炸死，然后找个安全的国家投靠，但看着魔物国新欣向荣的氛围，他彻底心动了。因此从今天开始，他将会为利姆鲁献上忠诚。而与此同时，魔王克莱曼以及中庸小丑帮正酝酿着一个巨大的阴谋，他们打算驯服暴风大妖窝，然后让其毁掉史莱姆统治的王国。头人意外被鲨鱼盯上，可他非但没有逃跑，还站在原地摆出防御姿态。而果不其然，他竟真的制服了飞天鲨鱼，但普通攻击根本无法伤其分毫，再这样耗下去也不是办法。好在龙人族加维鲁及时赶来，将手中的阵族神器蓄力甩出。可要知道，这头鲨鱼只是个小兵，真正的 boss 是上方的暴风大妖窝。为了应对这场大危机，利姆鲁派出了全部战力，伟人族和哥布林骑士，还有克鲁特率领的高等诸人，以及加维鲁的龙人部下。出于安全考虑，他们决定先解决暴风大妖窝所召唤的鲨鱼。身为大侍卫的红丸一马当先，释放黑岩玉将其击落，可并不能杀死飞天鲨鱼，因为暴风大妖窝拥有魔力障碍，能够影响半径300米的魔速，从而使魔法效果陷入混乱。见此，利姆鲁让众人分头行动，然后再逐个击破。哥布林骑兵负责吸引敌人的注意力，白老则抓住时机将飞天鲨鱼大卸八块。一旁的魔王米利姆终于按耐不住了，他也很想跟鲨鱼们玩玩，可利姆鲁却果断拒绝了，毕竟这是魔物国之间的战斗，他不想依赖魔王的力量。此时苍蝇瞬移来到鲨鱼身上，然后利用操妖丝将其控制，从而让他们相互厮杀。因为利姆鲁的部下都是天赋异禀的天才，很快便解决了所有飞天鲨鱼，如今只剩下足以匹敌魔王的暴风大妖窝。可正当众人准备发起攻击时，大妖窝身上的鳞片开始脱落，片刻竟化成利器袭来。虽然清楚不是大妖窝的对手，但他们依旧奋不顾身冲上前。仅用一招暴食者就将鳞片吞噬殆尽，随后让几人先下去稍作休息，而自己则留下来殿后。与此同时，大妖窝身上的鳞片已经开始再生了，于是利姆鲁当即展开攻击。可由于对方拥有着超再生能力，这些攻击根本无法伤其分毫，相反的利姆鲁如果稍有不慎，很可能就会命丧于此。这时红丸下令让大家使出所有手段对高空的大妖窝进行攻击，不能让他有回复的时间。可就算友军战力十分充裕，整整打了一天也只是造成了三成左右的伤害。但利姆鲁万万没想到的是，暴风大妖窝竟开始口吐人言。
原来大妖窝的宿主对魔王米利姆有着强烈的愤怒，那也就是说这件事与魔物国无关。对此利姆鲁也不打算多管闲事，毕竟冤有头债有主，于是便让魔王米利姆自己来解决这场恩怨。而通过龙眼的观察，发现对方竟是之前被自己暴打的黑豹。当暴风大妖窝看到仇人的那一刻，被愤怒冲昏头脑的他当即操控鳞片攻击，但在巨大的力量悬殊面前，一切负隅顽抗都是徒劳的。即便是黑豹获得了足以匹敌魔王的身躯，也依旧敌不过眼前的小女孩。随着米利姆释放出龙心扩散暴，仅是一击便打败了暴风大妖窝，依附在其体内的黑豹也被救出，可他的胸口却有一颗心脏在跳动，这正是大妖窝的魔核。利姆鲁通过捕食者以及分离，片刻便将魔核取出。而一旁的骑士长十分不解，米利姆究竟是何方神圣，竟能秒杀堪比魔王的大妖窝。利姆鲁只好说出他魔王的身份，但团长却不信，毕竟人畜无害的小女孩怎么可能是魔王。这时黑豹从沉睡中苏醒，清楚闯了大祸的他当即磕头认错。森林管理者上前询问黑豹是如何找到暴风大妖窝的封印地点的，原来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又是中庸小丑豹，是他们故意引诱渴望报仇的黑豹成为暴风大妖窝宿主。虽然不清楚是谁设的局，但黑豹很清楚这次全是自己的责任，为了不拖累主人，他决定用这条命向众人赔罪。听闻利姆鲁压根没放在心上，而也是这时魔王卡利翁来到了哥布林村庄，他先是向利姆鲁表达了感谢，然后当着众人的面将黑豹揍了一顿，都怪自己管教无方导致部下失控，希望利姆鲁能原谅黑豹，并表示这次欠了一个人情，以后无论有什么事都可以来找自己。听闻利姆鲁也不客气，提出了双方签订合作协定，而狮子王卡利翁也爽快地答应，还突然意识到眼前的少年不仅杀了自己的老师，而且还变成了他的样貌。这一刻男孩再也压制不住内心的愤怒，利姆鲁让男孩先冷静下来，并解释到他的老师是心甘情愿被杀的。原来在解决掉暴风大妖窝后，部下们都纷纷举杯庆祝，但利姆鲁却躲在角落里哭。命定之人静江的身影浮现在他脑海里，静江曾在临终前拜托利姆鲁把自己吞入胃中，因为他不愿死后也被束缚在这个异世界，并且也希望自己的学生们能得到救赎。如今利姆鲁的王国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就算自己有一段时间不在也没问题，于是他决定去完成静江的遗愿。虽然部下们都很理解，但如果利姆鲁一旦有个万一，好不容易整合起来的朱拉大同盟可能会从根基上彻底崩塌掉。出于安全考虑，利姆鲁带上蓝牙一同前行，这是他转生两年以来第一次前往人类的国家，而旅途的目的地是自由工会本部，创建学校的人也是静江的学生之一。利姆鲁打算先去和他见面，殊不知这次会面差点害死了自己。经过三天长途跋涉，利姆鲁终于抵达了英格拉西亚王国，随后他让蓝牙躲进影子里，因为贵族担心魔物混入王都，所以出入都必须进行严格的确认，为了避免碰上魔法结界，利姆鲁特地戴上了抗魔的面具将气场隐藏起来。当进入王都后，映入眼帘的是人山人海的景象，与自己的魔物国截然相反，异世界稀缺的玻璃这里竟随处可见。很快利姆鲁来到了自由工会的本部，因为要见的是工会统帅，所以必须进行间谍检测。随后利姆鲁来到了一间无人办公室，片刻一阵敲门声传来，而他正是静江的学生优树，同时也是本工会的统帅。当看到利姆鲁的瞬间，优树认出了老师的面具，不明所以的他误以为是对方杀了老师，于是便二话不说发起突袭，但却被利姆鲁及时挡下。在得知事情来龙去脉后，优树这才放下了戒备。通过交谈得知，优树在穿越前曾是名中二少年，并且十分喜欢看漫画，而利姆鲁恰好也是漫画爱好者，所以后面的剧情他基本都看过。闻言优树不得不甘拜下风，虽然这样听人家说也不错，但优树更想亲眼看看，于是为了满足他的心愿，利姆鲁便回史莱姆本体，然后将一旁的纸吞入腹中。片刻一本崭新的漫画书便浮现而出，但这还远远不够，因为优树想看的漫画实在太多了。随后询问利姆鲁为何而来，得知是为了完成静江老师的心愿，优树非常支持，并以统帅的身份引荐。很快利姆鲁便成为了学校的老师，这里的待遇也是好的没话说，不但有专用的宿舍，而且还附有三餐，日薪也有25个银币。而也是这时优树问他有没有见过日向，他曾是静江最出色的学生，15岁就拥有了凌驾于老师之上的强悍。优树之所以提起日向，是想告诉他召唤者和穿越者的区别。暴风龙也曾提起过，他们是由超过30名魔法师所召唤，被王国视为强力的兵器，在横渡世界时肉体会重新铸造，并且也会从中获得相应的力量。如果被召唤来的是小孩子，一旦被注入与身体不成正比的能量，他们的身体将会被燃烧殆尽，也就是说静江的五名学生时日不多了。优树表示比起为了对抗魔物强化军队，还不如直接召唤一个异世界人更有效果，这便是静江老师讨厌这个世界的原因。听闻利姆鲁下定决心要拯救他们，随后利姆鲁戴上静江的面具，缓缓打开了教室的大门，可随之而来的不是热烈的欢迎，而是小孩哥无情的猎火。虽然他们的寿命只剩下5年，但看起来却是一群乐观向上的孩子。当利姆鲁望向最后一名小女孩时，他感觉到体内的暴风龙正在颤抖，还怎么也没想到他竟召唤出了自己未来的精神体，并夺走了一旁老师的初吻。但这还不够，精神体还想进入女孩的身躯。见此精灵女王顿感不妙，要知道他们来此的目的本该是召唤高阶精灵，因为这些小孩都是穿越者，无法控制体内庞大的魔素，他们的寿命只剩下5年时间，所以必须尽快找到高阶精灵附身，这样才得以控制体内的能量。但他们却在路途中遇到了可疑的魔物，出于安全考虑，利姆鲁让蓝牙保护好学生，而自己则独自应对这只魔物。通过大贤者鉴定，他全身都是以魔钢打造的魔偶。就在利姆鲁思考之际，魔偶竟不讲武德发起突袭，仅是一拳便伤
山崩地裂，眼看对方杀意十足，利姆鲁也不打算手下留情了，在躲开攻击的同时释放出操丝阵将魔偶牢牢捆住，紧接着再来一记黑岩玉将其无坚不摧的身躯焚烧殆尽。眼看自己的老师如此厉害，学生们顿时兴奋不已。然而事情并没有结束，利姆鲁威胁始作俑者赶快出来，否则自己当即将这里夷为平地。从小精灵口中得知他是伟大的十大魔王之一，名为迷宫妖精拉米利斯，但由于利姆鲁摧毁了自己的魔偶，导致他十分不悦，因为那东西的性能很强大。听闻利姆鲁表示会重新制造一个新的魔偶，而条件便是带众人前去精灵神域。伴随着一道白光闪过，他们来到了迷宫的最深处。虽然这里有着数以万计的精灵，但高阶精灵都是拥有自我意识的，愿不愿意回应学生们的呼唤全看他们的心情而定。而第一个召唤的人便是盖尔，可万万没想到的是，回应他的全都是小小的低阶精灵。为了完成进将的心愿，利姆鲁释放暴食者捕食，并通过独有的技能异变者将他们融合成高阶精灵，然后制作出辅助的模拟人格。就这样，在利姆鲁的帮助下，盖鲁体内暴走的能量得到了控制，而爱丽丝和梁太同样没得到高阶精灵的认可。利姆鲁再次故技重施，为两人量身合成了适合自身属性的高阶精灵。可万万没想到的是，平时调皮捣蛋的剑也还没开始祈祷，就被一只罕见的光属性精灵看中了。原来剑也身上有种发光的感觉，于是决定辅助他成为独当一面的勇者。说完，当即钻进其身体里。最后只剩下克罗耶，祈祷前他鼓足勇气向利姆鲁表白。随后利姆鲁让克罗耶开始祈祷，突然天空传来一股沉重的压迫感。没等众人反应过来，一名身着洁白婚纱的女子浮现而出。大贤者表示她并不是精灵，却与高阶精灵同为精神体，而且无法侦查到上限值。就在利姆鲁匪夷所思时，精神体当即飞到她的身前，毫不犹豫地吻了上去。恍惚间，利姆鲁似乎看到了静江的身影，并且体内的暴风龙也颤抖了起来。眼看精神体朝着克罗耶扑来，拉米利斯刚想上去阻止，可为时已晚，仅是一瞬便附身在了克罗耶体内。见此，利姆鲁使用大贤者进行解析，发现他身上并没有异常，而且体内的能量也稳定。虽然利姆鲁听不懂精灵王在说什么，但只要现在孩子们平安无事就好。学生们纷纷表示感谢，这令傲娇的精灵王顿时不知所措。之后利姆鲁也兑现了承诺，为他重新制作新的魔偶，并召唤一只恶魔附身在其体内。在成功为孩子们找到精灵后，也是时候该回魔物国了。虽然双方都很不舍，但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利姆鲁将面具托付给了克罗耶，并送上一套珠菜制作的服装，最后还不忘叮嘱几人要努力用功。做完这一切之后，利姆鲁便踏上了返程。这白虎明明很强，却打不过眼前的女人。对方不仅接下了自己的权力一击，还能释放出足以毁灭一切的魔力弹。可不料关键时刻，战斗却被一旁的蛇女给打搅。因为他们此行的目的是为了跟魔物国结为盟友，但紫苑手中的魔力弹即将爆炸，眼看局面不受控制，利姆鲁让他朝着自己发射，接着使用暴食者技能将前方的庞大魔素吞噬殆尽。蛇女见此一幕也认可了他的实力，可在最开始时利姆鲁是不想过来的，因为部下给他准备的服装太离谱了，很明显今天不适合穿这些，毕竟是要与魔王卡利翁签订和平条约，他想要端庄隆重一点的正装。伴随着仪式开始，利姆鲁穿上正装缓缓走上前。如今的魔物国虽然富饶了不少，但作为一个国家来说仍精力尚浅，于是便任命红丸为团长，让他带领哥布林前去兽王国示好。而利姆鲁也开始准备迎接兽王国的使节团，不仅建造了迎宾大楼，还让贝斯塔培养了专业接待人员，毕竟他也曾是矮人国的贵族。随着时间过去两天半，兽王国的使节团终于来了。狮子王派来了两名麾下的三兽士，黄金蛇阿尔比斯以及白虎苏菲亚，但白虎却嘲讽这片大森林的盟主竟是只史莱姆。虽然利姆鲁想以和为贵，但看着对方咄咄逼人的样子，他便让手下白毛好好教训白虎。话音未落，白虎瞬间消失在原地，接着凭借强大的爆发力扑来。虽然紫苑不是最强的鬼人，但他的实力也仅次于红丸的存在。两人片刻间打得有来有回，蛇女眼看战斗无法避免，便派出兽王团垫底的格鲁西斯，让他去会会利姆鲁的白毛。别看白毛只是个普通人类，他可是挺过了白老魔鬼般的训练，如今也是一名登峰造极的剑士了。白毛和兽人也打得不分高下，为了尽快结束这场战斗，紫苑打算使出自己的大招。于是他当即摆好姿态，手里开始汇聚着强大的魔素，这一击足以将周围夷为平地。见此，利姆鲁顿感不妙，让他赶紧住手，但此刻的紫苑已经杀红了眼。原来他们这样做是为了考验魔物国的实力，经此一战能看出利姆鲁值得与狮子王平等交流。虽然紫苑很想点到为止，但手中的能量球已经快爆炸了，好在利姆鲁及时使用捕食者，否则后果不堪设想。看到他恐怖如斯的实力，兽王国的人被震惊了。之后大家回到利姆鲁的魔物国，并在刚完工的迎宾旅馆里开了个欢迎会。兽王国的人对这些饭菜颇有好感，而蛇女和白虎两人更是被美酒征服，他们这种姿态只给可以交心的人看。由于魔物国的水果产量不高，酒一下子就被两人喝完了。听闻蛇女表示兽王国的水果产量
量富足，他可以安排部下运一些过来。魔物国则是提供美酒来以物换物，但这种商业的问题利姆鲁不懂，于是只能交给专业的人来做。而负责此次任务的正是商人科比。就这样，两国便达成了第一笔交易。几天后，身为三兽士的蛇女和白虎返回了兽王国，其余人则留下来学习手艺活。而两国接下来也会进行技术交流。时间就这样过去了两天半，红丸他们也从兽王国回来了。此行获得了很多情报，狮子王的手下都很强，虽然工艺技术不如我们，但有一点让人非常惊讶，兽王国的农业非常发达。听闻利姆鲁决定下次使节团就以农业作为考察对象，而接下来他便准备拜访矮人国。随着会议结束，红丸独自找到了利姆鲁。经过几天的判断，认为魔王卡利翁是值得信赖的人，毕竟自己还试着向他挑衅了一番，不过被他一笑置之了。莱姆刚来到酒馆，就被头牌花魁抱在怀里，可才爽一个晚上，这是竟被爱慕着他的女孩给发现，就连他的贴身秘书也循声而来，看着两人醋意大发的表情，史莱姆当即跪地求饶，试图用可爱的外表蒙混过关。而果不其然，他们瞬间心软，但有一个条件，那就是要吃一周紫苑做的饭菜。而第二天，他却也要去矮人国为友，暂时逃过了一劫。毕竟紫苑做的饭菜太危险了，因为诸人族修建了平稳的道路，所以利姆鲁两天半就到了矮人国。矮人王很在意那只暴风大妖窝究竟是被谁打败的。利姆鲁解释到，出手之人正是魔王女利姆。可一旁的团长听闻还是难以置信，因为她看起来只是个人畜无害的女孩。虽然这太过荒诞了，但矮人王还是选择相信她。也是这时，朱菜将特产奉上，这是魔物国精心准备的美酒。当喝下酒的那一刻，矮人王感叹真是极品。原来利姆鲁已经和兽王国达成交易，不久后应该能量产出来。闻言，矮人王顿时惊恐万分，因为兽王国的卡利翁是个高傲的魔王，并不会轻易与别人结识才对。如果利姆鲁真的与魔王结为盟友，那么魔物国的重要性会一举提高，说不定能代替法尔王国的贸易中心。就凭手中的这杯酒，已经比所有来自法尔王国的都美味。虽然法尔王国实力强大，但矮人王并不喜欢与他们来往，因为那位国王太过贪婪。第二天，魔物国与矮人国正式缔结友好宣言，这是面向所有人展示双方关系亲密无间的重要场合。见此一幕，利姆鲁有点不知所措，但还是逼迫自己拿出点气势来。他很想建立一个人类与魔物友好的王国，现在的矮人国也实现了这一点，不同种族和平相处。虽然他的王国生活着许多魔物，但是大家的内心深处都是善良的，所以希望大家能多来往。说完，全场都响起了热烈的掌声。见此一幕，利姆鲁以为演讲很成功，可矮人王却不以为然。作为领袖，无需表示谦卑，更何况对其他国家的人也这样，可能就只会被瞧不起。怀着这种天真的想法是大忌。听闻，利姆鲁深有体会，毕竟在转生前他连报告都不擅长。可殊不知，正是这份天真，导致他以后失去了最重要的手下。当晚，利姆鲁带着哥布林们去了精灵乐园，没见过世面的哥布塔很快便沦陷了。为了展现自己的特长，他直接扮演起了小丑，更是在精灵们的夸赞中渐渐迷失了自我。随后，利姆鲁吐出几斤的美酒，他希望店长给熟客尝一尝，听听大家喝完的感受，并询问愿意花多少钱买魔物国的美酒。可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事后，利姆鲁警告哥布林们不能将此事告诉任何人，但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还是被朱菜发现了。好在利姆鲁及时摆出人畜无害的模样，直接让两人瞬间心软。而与此同时，魔王克雷曼已经盯上了他。随后妙兰来到人类城市，找到了利姆鲁的手下白毛，提议想加入冒险小队。眼看对方爱答不理，妙兰对白毛发起了挑战。虽然白毛挺过了白老的魔鬼训练，获得了无与伦比的力量，但实战经验还是有待提升，因此他很快便陷入了对方的陷阱之中。正所谓好汉不吃眼前亏，白毛当即表示投降，并同意了妙兰的入队申请，还拥有言出法随的能力，只需开口就能杀人。的能力却失效了，原来是朱菜化解了对方的力量，并让三人赶紧滚出魔物国。但一旁的男人非但不听，还想对朱菜图谋不轨，而他们正是所谓的穿越者，同时也是法尔王国的战争兵器。因为魔物国日渐强大的缘故，影响到贵族们的利益，于是国王决定斩草除根。可奈何进化后的魔物十分棘手，见此一旁的大主教表示不用担心，西方圣教已将魔物国视为敌人，如今只需一个正当的理由，便可以率领大军消灭魔物国。片刻过后，双方一拍即合，为了在大主教面前展现自己的力量，法尔王国决定派出异世界兵器，他们是足以匹敌军队的存在。很快，三名穿越者来到了魔物国，看着眼前繁荣的景象，顿时间让他们心生嫉妒。凭什么魔物能生活得那么好？但一想到这里的首领是一只史莱姆，如果能将其打倒，便能取而代之。而如今要做的就是制造混乱。伴随着一声尖叫传来，老实巴交的哥布藏被他们盯上了，在诬陷的过程中还故意靠近，然后假装受伤被他推倒。见此一幕，众人纷纷谴责哥布藏。果然，魔物还是本性难移。法尔王国想要一个正当的理由，也就是魔物对人类有害这个事实。一旦哥布藏气急败坏出手伤人，魔物国就会成为人间炼狱。这时，骑士兵哥布塔循声而来，并拉着哥布藏给众人道歉。虽然相信他什么都没做，但在被怀疑的时候就落入圈套。听闻哥布藏被感动的泪流满面，见此女孩开始咄咄逼人。哥布塔解释道，他只喜欢火辣的，就像紫苑那种魔鬼身材。可这种话对女人来说简直是杀人诛心。于是他当即发动技能，让在场所有人都去死。他的技能是改变声音的波长，从而对脑波进行干扰。可周围的人不仅没受到影响，还嘲笑他无中生有。原来是朱菜阻止了他言出法随的能力，并让三人滚出去。眼看事情败露，三人也不打算再装了，而是直接表明自己的来意。不光是法尔王国盯上了这里，就连魔女妙兰也
收到了魔王克雷曼的命令，把魔物国改成反魔法领域，目的是断绝外界的一切联系。可妙兰万万没想到的是，此事竟被真小丑格鲁发现了。原来他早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听闻妙兰压根不理他，而是直接转身离开。如果现在不按照命令发动魔法，一旦魔王克雷曼发怒，不仅是自己和史莱姆，就连魔物国也会被其毁灭。这时却被格鲁一把抓住，妙兰也不再伪装了。如果非要拦着自己的话，那么只有死路一条。就在气氛僵持不下时，另一个小丑白毛循声而来，他真的很想知道妙兰的一切，即便是魔人也会爱着他，因为爱情是可以跨越种族的。说完当即抱住了妙兰，虽然很想接受白毛的示爱，但自己的心脏还在魔王手中，为了活下去必须发动魔法阵。一想到这妙兰发动了反领域魔法阵，周围瞬间被诡异的魔素笼罩，魔物国将陷入前所未见的大危机。而另一边的西方圣教也开启了魔法阵，此阵名为风魔结界，能够弱化魔物体内的魔素。还突然意识到眼前的少年不仅杀了自己的老师，而且还变成了他的样貌。这一刻女孩被愤怒冲昏了头脑，因为老师是她在异世界唯一可以依靠的人，所以月相要亲手杀了利姆鲁，以此来为老师报仇。而他手中的剑也不简单，只需攻击同一个目标七次就能将其彻底杀死。如今利姆鲁已经被击中六次，为了保住自己的小命，他当即召唤出高阶火之精灵。可万万没想到，月相的独特技能竟是篡夺者，能够强制夺取敌人的能力。好在利姆鲁及时收回了火精灵，事已至此只能使出杀手锏了。这时月相发起了最后的一击，伴随着利姆鲁启动暴噬者，自我意识逐渐消失，坠入了黑暗，而他也成为了一头野兽。这便是利姆鲁的战斗特化形态。虽然被日向击中了七次，但他并没有死，因为此刻的利姆鲁并没有灵魂。见此一幕，日向丝毫不慌，召唤出数只精灵拖延时间，而他则开始吟唱着古老的咒语。下一刻，利姆鲁脚下出现法阵，但这还不足以毁灭眼前的怪物，空中还有数个法阵叠加在一起，一股庞大的魔法笼罩在上方。当日向的魔法阵结束后，利姆鲁也化为了灰烬。可他怎么也没想到，其实这只是利姆鲁的分身而已。看着日向逐渐远去的背影，利姆鲁这才松了一口气。但他的魔物国此刻正面临着前所未见的大危机，因为风魔结界的缘故，魔物国的众人无法发挥出全力，哥布塔被穿越者重伤。就在危机之时，白老及时赶到，挡下致命一击。虽然白老是登峰造极的剑骨，但在风魔结界的作用下，自身速度大不如前，很快便被穿越者找到了破绽。这时穿越者注意到一旁的朱菜，可就在他打算攻击时，哥布藏奋不顾身挡在前方。而与此同时，紫苑也落入下风，虽然他被结界削弱了力量，但应对这种穿越者还是绰绰有余。突然身后传来马蹄声，来者正是法尔王国的军队。他们打着正义的借口为非作歹。片刻间，曾经车水马龙的魔物小镇瞬间沦为了人间炼狱。因为魔物国被施加了结界，利姆鲁无法传送回去，于是他便来到了封印暴风龙的洞窟，而苍蝇几人也在此地。从他口中得知了事情来龙去脉，这是西方圣教布置的封魔结界，就连法尔王国也参与其中。听闻利姆鲁顿感不妙，当即带领众人返回城市。通过大贤者的分析，这是一道双重魔法阵，于是利姆鲁让苍蝇去寻找设下结界之人，自己则进去一探究竟。虽然很微薄，但还是感受到了一些魔素的气息。而果不其然，幸存下来的人被集中到了一起。可当利姆鲁询问发生了什么事，大家却都闭口不谈。突然远处传来一声巨响，利姆鲁清楚这是红丸的招式。此刻的他无比愤怒，因为妙兰布下的魔法阵导致他们牺牲了太多战士，但这两个白毛小丑却还想着保护妙兰，甚至不惜一切代价变成狼人形态扑上前。可在巨大的力量悬殊面前，一切负隅顽抗都是徒劳的。就在红丸准备痛下杀手时，利姆鲁及时赶来阻止了。红丸说出了实情，因为妙兰释放的魔法阵导致他们无法使用魔法，并且力量也在不断流失，城里才因此出现了牺牲者。可即便如此，这两个白毛还是想替他求情。妙兰很清楚自己不值得被这样护着，毕竟是自己一手酿成了那样的人间惨剧。听闻利姆鲁还不理解他的意思，直到看见大批伤员以及数以万计的尸体，此刻的利姆鲁这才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中。因为自己的一句话害了这么多人。这时妙兰添油加醋，表示这一切都是自己造成的。利姆鲁本想杀了他解解恨，但好在大贤者及时提醒，始作俑者并不是妙兰，而是法尔王国与西方圣教发动的封魔结界。听闻利姆鲁这才冷静下来，于是当即召开会议，要求妙兰进来细说事情来龙去脉。这时商人迈尔突然出现，表示会以旁观者的视角给众人提供一些思路。经过众人一番梳理，得出的结论是西方圣教与法尔王国狼狈为奸，西方圣教想歼灭魔物，而法尔王国是因为利益，魔物国的强大损害了法尔王国的利益，毕竟他们是靠贸易发家的。听闻利姆鲁让迈尔将魔物国现状以及法尔大军即将来袭一事告诉盟友矮人王，将此事安排好后，利姆鲁询问妙兰为何要害魔物国。原来他是魔王克雷曼的手下，因为心脏被夺走了，要想活下去只能乖乖听话，是利姆鲁最应该黑化的一集。当看到朋友因自己而死的那一刻，仇恨瞬间蒙蔽了他的双眼，周围的一切仿佛都要被禁术摧毁。为了让他冷静下来，手下们纷纷离开了此地。利姆鲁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中，都怪自己硬是要与人类扯上关系，可事已至此也无法改变了，毕竟世上没有复活死者的魔法。望着数以万计的尸体，利姆鲁打算将其吞入体内，至少这样他们能够得到安眠。突然三名冒险者循声而来，说出了死者复生的传说。虽然这种可能微乎其微，但此事是的的确确存在过的。听闻利姆鲁如梦初醒，当即收回了手中的暴食者，因为他真的不愿失去这些部下。而冒险者爱莲也说出了知道的一切，
传说有个龙与人类结合生下的小孩，他被视为龙皇女被悉心教养长大，龙父亲送了一条小龙给他当朋友，可企图控制龙皇女的国王却杀死了小龙，龙皇女悲痛万分，愤怒让他失去了理智，于是便毁灭了整个王国。最后龙皇女进化成了魔王，而小龙也随之复活了，但失去灵魂的小龙变成了没有意识的邪恶魔物，龙皇女只好将其封印起来，这便是破坏暴君魔王米利姆的由来。因为这里被两道结界覆盖的缘故，死者的灵魂并没有消散，虽然这只有 3% 的可能性，但利姆路仿佛看到了救命稻草，为了不让灵魂扩散出去，他又布置了第三道结界。随后体内的大贤者表示，如今利姆路已经是魔王种了，原来他在吞噬猪头魔王的那一刻就具备了成为魔王的资格，但在那之前需要灵魂充当养分，数量至少是10000左右。而也是这时苍影传来了情报，法尔王国联军正步步逼近，兵力大概有20000左右，他们将会成为进化成魔王的垫脚石。随后利姆路回到了会议室，他打算杀了布置干扰结界的妙男，听闻小丑白毛当即兽化挡在前方，让尤姆带着自己的爱人离开，可在巨大的力量悬殊面前，一切负隅顽抗都是徒劳的。利姆路一击贯穿其身体，但其实妙兰并没有死，原来他先前的假心脏里有着魔王克雷曼的窃听器，这样做只是为了救他的小命。为了报答救命之恩，妙兰打算献出自己的忠诚，而利姆路也有一事相求，那就是在西方圣教封魔结界被破坏时，妙兰需要开启魔法阵保护这里的灵魂。随着紧急会议召开，大将们纷纷齐聚一堂，利姆路袒露心扉，说出了自己成为史莱姆的经历，起初他十分孤单寂寞，不知道该如何活下去，好在最终还是遇到了朋友们，同时也是他最重要的家人。如今利姆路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为了弥补犯下的过错，他决定亲手毁灭法尔王国，成为令人闻风丧胆的魔王，毕竟这是个弱肉强食的世界。難しく考えることなどない、もう信じるのみです。様が魔王になるのなら、と用意してくださいよ。様の忠実なる加減、よりのままに。根据苍蝇提供的情报，法尔联军将会在3天后到达魔物国。虽然敌军数量占据优势，但这些对于魔王种利姆路来说简直就是螳臂挡车。因为魔物国四面设置了魔法装置，所以众人必须同时攻陷。首先东面地区交给红丸，西面是猪头王和白老以及哥布塔，南面则是加维鲁的龙人部队，北面交给苍蝇的暗杀部队。而法尔王国的军队此刻还不知道，他们即将成为利姆路的养分。男人只需一拳便能击碎盾牌，可谁知猪人却丝毫不慌。只见他召唤出数只亡灵，虽然男人的肉体很强悍，但却没有腐蚀抗性。在猪头帝的腐蚀攻击下，身为召唤者的他很快便瘫倒在地。见此一幕，猪头帝手持菜刀缓缓走上前，打算给予对方最后一击。而也是这时，鬼人白老循声而来，召唤者顿感不妙，难道其他人都死了吗？而果不其然，当看到同伴手机的那一刻，他感受到了死亡带来的恐惧，于是当即朝着王国大本营跑去。为了消除猪头帝的亡灵腐蚀，醒悟决定杀了同为召唤者的女孩，只需以同伴的灵魂为代价，便能获得全新的心境。そこまで落ちたか。必要などないな。うるせえ。キアラの魂。下手ってな。在得到生存者技能的同时，醒悟也获得了前所未有的力量。见此一幕，猪头帝和白老无比愤怒，因为杀害同伴是主人定下的最严重罪行。为了让醒悟认清现实，猪头帝打算使用对方引以为傲的格斗技，那就是赤手空拳战一场。只见他蓄力摆出战斗姿态，在醒悟发起攻击的下一秒。その再生能力で。白老让猪头帝尽快结束战斗，可就在千钧一发之际，一道强大的魔法挡下了攻击，并将猪头帝击退数米。来者正是法尔王国的首席魔法师。魔法师使用鉴定技能发现敌人竟是猪头帝，清楚不是对手的他打算带着醒悟逃跑。然而猪头帝可不会善罢甘休。原来这是魔法师故意设下的陷阱，可即便如此，他们依旧难逃一劫。法尔王国今天必定会被毁灭，因为他们激怒了魔物国的主人。听闻魔法师丝毫不在意，认为这只是无聊的虚张声势罢了。白老之所以放他们离开，是因为一旦打起来，在场所有人可能都会死，因为那家伙设下了自爆魔法，但是交给利姆路应该没问题。这时传来一声巨响，原来是哥布塔击碎了西面的封魔结界。而在东面战区这边，此刻的鬼人红丸无比愤怒，只能委屈一下神殿骑士团当自己的出气筒。当他拔出剑的下一刻，炽热的黑炎附加在剑上，骑士团根本没有反应过来，就全部化成了灰烬。随着东面战区结界被破坏，红丸这边的战斗取得胜利，南面战区的加维鲁也占据上风。身为龙人族的他们，天空乃是主战场，骑士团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只能被动进行防守。加维鲁手持阵族神器发起攻击，地面瞬间竟被土崩瓦解，骑士团也淹没在了其中。而北面战区的苍蝇低调行事，悄无声息就将敌人尽数消灭。伴随着最后一处结界被击碎，魔物国上方的封魔结界也随之消失。朱菜和妙兰当即发动魔法阵，以此加固防御，守护死者们的灵魂。另一边，魔法师回到了营地，虽然醒悟是法尔王国的重要战力，但在他眼里却只是个棋子，于是当即将醒悟的灵魂抹杀，随后使用附身转生术夺舍了醒悟那强悍的身躯。然而此刻的魔法师还不知道自己所做的一切都是徒劳的，因为利姆路已来到了大本营上方，接下来他们都将成为进化成魔王的养分，还为了成为魔王决定展开对人类的大屠杀，只有这样才能获得足够的养分进化。当他发动神之怒的那一刻，空中的水滴开始无差别攻击人类，仅仅是片刻就死掉了上千名身经百战的士兵。见此一幕，国王顿时惊慌失措，为了保护这个昏君，骑士团团长打算强行聚集还活着的
的人，可他才刚跑出营地就被水滴杀死了。国王被吓得瘫倒在地，今天或许谁都逃不掉了。大主教不理解到底发生了什么。此时利姆路来到上方，面对首席魔术师的质问，他压根不想理会，而是释放水滴直接将其秒杀。见此，国王这才意识到果然对魔物国下手就是个错误，但很快又想到了应对措施。他以一国之君的态度表示愿意与魔物国结为盟友，可国王还是低估了利姆路的决心。明明是法尔王国杀死了伙伴，如今大难临头就想建交。看着国王滑稽的行为，利姆路再也压制不住内心的愤怒，操控一旁的水滴朝着国王袭来，下一秒他的手臂也应声落地。而也是这时大贤者提醒利姆路获得了无心者的技能，此能力可掌握求助之人的灵魂，简而言之就是在无心者面前一旦丧失战意就意味着死亡。为了尽快收集灵魂进化成魔王，利姆路当即来到战场高空，看着彻底失去斗志的士兵们，貌似新技能可以派上用场，于是他毫不犹豫发动了无心者，顷刻间在场所有人的灵魂都被收割了，两万大军当场死亡，只有大主教和国王逃过一劫。而这些灵魂将成为种子发芽的养分，也就是说现在开始魔王进化。此时的利姆路感觉到了疲惫乏力，大贤者提醒周围还有其他幸存者，但奈何魔王进化无法途中停止，利姆路不能前去将其击杀，于是只能先召唤出蓝牙，让他安全护送自己回魔物国，并将大主教和国王俘虏。在即将陷入沉睡的前一刻，利姆路先是解除了反魔法结界，然后又以两万敌军的尸体为祭品，发动了召唤恶魔的魔法阵，伴随着三道黑魔法闪过，三名高阶恶魔脱颖而出，其中就有创世之初诞生的七个恶魔之一原初之黑。本来两万的尸体是可以召唤几十个高阶恶魔，但他为了提高自己被抽中的概率，便按照自己制定的标准，将存在于恶魔界的所有恶魔划分出三六九等，然后从低到高依次斩尽杀绝，最后只留下了两只无名上位恶魔。利姆路当即给原初之黑下达命令，让他们去杀了装死的魔法师。说完便失去了意识，只是一个普通的魔法阵，却召唤出了七大恶魔之一忠犬原初之黑降临人间。而利姆路在失去意识前，命令恶魔们去生擒人类的幸存者。听闻原初之黑喜不自禁，表示想一直服侍在他身边。利姆路并没有立即答应，为了展现自己的实力，原初之黑必将不辱使命，而幸存者就是先前被秒杀的魔法师，多亏了生存者技能才捡回小命。拉森起初看到那三只恶魔，他并没有太过在意，误以为对方只是上位恶魔，于是当即释放出火焰魔法，看起来很厉害，实则不然，原初之黑只是随意一吹就将其轨道扭曲并消除。拉森自我安慰道只是偶然，眼看对方如此嚣张，他当即发动精灵法阵，召唤出了上位土之精灵。在这个世界里，恶魔强于天使，天使强于精灵，而精灵又强于恶魔。见此，原始之黑十分欣赏他的当机立断，但是拉森怎么也没想到，眼前的恶魔可是创世之初诞生的，即便是精灵克制恶魔，可还是太年轻了，积累不够。在巨大的力量悬殊面前，一切负隅顽抗都是徒劳的。原始之黑只是一个瞬移，然后随意的挥下手臂，就轻松打败了土之精灵。但这还不够，他还拿出了精灵的核心，当作饭后甜点品尝了起来。拉森顿时不知所措，难道眼前的是大恶魔吗？这时，原始之黑打了个响指，高空出现一个反魔法领域，而他之所以封印自己的魔法，是为了测试一下利姆路赐予自己的身体，因为魔法对恶魔来说是最强的武器。拉森突然又觉得自己没用，毕竟他拥有着醒悟的狂暴者技能。可他万万没想到，自己的每一次攻击都被轻松化解，即便是拼尽全力，可恶魔却依旧显得游刃有余。看着对方那双金色的眼睛以及红色的瞳孔，一股不安涌上心头，因为就算是大恶魔，也不可能拥有这种压倒性的战力。而看着步步逼近的原初之黑，他早已丧失了斗志，最终两眼一黑晕了过去。而也是这时，利姆路开始了魔王进化，从史莱姆进化成了魔粘性精神体，所有的身体能力大幅度提升。大贤者将变质者作为祭品，经由魔王进化的馈赠，成功进化成为了智慧之王。而暴食者将无心者作为祭品，也进化成为了暴食之王。至此，新的魔王终于诞生了，同时被赐过名的魔物也将得到馈赠。话音未落，所有人都感觉疲惫乏力，当即倒头就睡。只有红丸一人还在坚持，因为身为武士大将的他要守护众人。突然利姆路化成了人形，提醒红丸之后交给自己就行了。听闻他这才放下心来昏睡了过去。随后利姆路缓缓走到尸体旁，出于安全考虑，他使用暴食之王将魔素吞噬殆尽，以此来确保灵魂碎片的完整度，然后将其凝聚成一个魔法球。就在利姆路准备复活手下的时，原初之黑完成任务归来。それこそにとっての喜びなのだ。闻言利姆路也欣然同意了，使用暴食之王将他们吸收，如今有了充足魔素量，利姆路立即开始了返魂秘术。见此妙兰和白毛一脸震惊，这种秘术就连狮子王也做不到，而原初之黑也不禁为之感叹，无论如何都要成为利姆路的手下。在施展完秘术救活大家后，利姆路因为消耗过多魔素晕了过去。当他再次醒来时，发现被法尔王国杀死的魔物无一人缺失，全都平安生还，魔力尽千辛被召唤出来，可主人却想抛弃他。然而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如此强大的恶魔竟苦苦哀求史莱姆让自己留下。あれ、どうしたの？知らずに愛しておりました通り加えていただきたいのです。いって、そんな邪気な存在じゃなくて、ならかしたやつだの。間違いございません。じゃあ、とかないけどいいのか。で、幸福です。
随后利姆路缓缓走上前，作为成为自己部下的报酬，他帮恶魔取名为迪亚波罗。话音未落，利姆路的魔术涌入其身体，大约消耗了他五倍的魔术。至此，迪亚波罗终于得偿所愿，成为了利姆路的得力干将。而也是这时，智慧之王成功解开了暴风龙的无限牢狱，于是他当即来到封印暴风龙的洞窟内。毕竟暴风龙是自己的挚友，距离两人分别时间已经过去了2年半。利姆路先是制造出一个分身，以此来充当暴风龙的容器，但看着封印犹存的自己，顿时间也想入非非了。接着将体内的暴风龙分离出来，随着灵魂进入分身的下一刻，曾经威震一方的巨龙终于苏醒。而与此同时，利姆路的盟国遭遇了大危机，号称破坏暴君的米利姆撕破魔王条约，并向这里的国王卡利翁宣战，而他将会在一周后毁灭这里。没等魔王卡利翁回过神来，米利姆便转身离开了兽王国。对此，三兽士的白虎兴奋不已，但对方可是最古老的魔王之一，被暴打国的黑豹很清楚，不仅是兽王战士团一起上会被瞬间秒杀，就连他们的王也打不过米利姆。为了避免波及到其他人，卡利翁让三兽士带领民众前去利姆路的魔物国避难，而他则独自留下来应对米利姆。时间很快来到一周后，在战斗期间，卡利翁突然意识到米利姆似乎被人操控了，于是为了尽快结束这场没有意义的战斗，他解开了封印已久的百兽形态，紧接着将所有魔术汇聚在手中的长枪内，这便是狮子王卡利翁的全力一击。可万万没想到，被击中的米利姆竟毫发无伤，而且他还长出了奇怪的龙角。米利姆ならば本当形態ってわけか。无数魔术开始汇集在其身上，下一秒龙星爆炎霸启动，好在卡利翁及时躲开，不然可能就得就此陨落了。此刻的地面仿佛都在颤抖，所到之处寸草不生，卡利翁这才意识到两人间的差距，无论如何都赢不了米利姆。就在他惶恐不安时，天空女王弗蕾凭空出现在身后，并用尖利的匕首抵住了他的脖颈。是仅存的五龙之一，如今却变成了人类模样，而且还被称之为中二龙。只因他待在利姆鲁的胃袋里太过无聊，于是便解析了穿越前的记忆，从中看了很多名叫漫画的东西，对里面的内容十分感兴趣。除此之外，他的象棋水平也达到名人等级，因为本身就是暴风龙的缘故，所以更准确来说是龙王级水准。眼看他在自己的胃袋里过得其乐融融，利姆路这才放下心来。而暴风龙也没想到自己居然这么快就能复活了，这还多亏了利姆路。说完便伸出拳头暗示他，正如两人第一次相遇时那样，因为利姆路成为魔王的缘故，暴风龙也从中得到了进化的祝福。他的独有技能探究者如今已经进化成了究极技能，而利姆路借由解析暴风龙留下的残渣，获得了究极技能暴风之王。此外，以无限牢狱为基础，将多余的技能重组整合，又获得了究极技能誓约之王。也就是说，利姆路现在拥有了四个究极技能。随后两人回到了哥布林村庄，当利姆路介绍起一旁的中二少年时，众人却都沉默不语，只有迪亚波罗察觉到他的非同寻常。突然森林管理者树妖精循声而来，接着单膝跪地表示尊敬。当得知眼前的人类竟是暴风龙时，魔物国全员膜拜。毕竟在利姆路没来之前，是暴风龙默默守护着这片森林，村长很想知道两人是什么关系，而暴风龙也直言不讳。场面顿时欢呼雀跃，利姆路不只认识了破坏暴君，甚至与暴风龙也是挚友。随着庆功宴会开始，利姆路站在台上发表演讲，虽然发生了不少大事，但今晚就先忘记吧，尽情畅饮狂欢，好好享受。而秘书紫苑又开始整活了，打算亲自下厨犒劳一下利姆路和红丸，但两人却早已抱着视死如归的决心。很快紫苑端来了热气腾腾的套餐，可万万没想到，卖相虽然很恶心，但味道可谓是回味无穷。原来紫苑也得到了祝福，获得了独有技能料理人，只要有了这项技能，不管是什么黑暗料理都能做成想象中的味道。可即便如此，他们也不想再多吃一口，毕竟这卖相不是一般人能接受的。随着时间来到第二天，利姆路召开了重要会议，他先是向众人介绍了迪亚波罗，虽然身为新人但非常强大可靠，因此他将担任利姆路的第二秘书，而加维鲁被任命为开发部长。这一刻他终于成为了干部。随后利姆鲁表示要对外宣布自己成为了魔王，同时还要夺取克雷曼的魔王宝座，毕竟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他。接下来给干部们分配了任务，哥布林村长负责别国的交涉，红丸前去整理军队战略，秘书紫苑则是审讯法尔国王，套出法尔王国的重要情报。突然一名老者破门而入，来者是布尔王国的大臣菲兹。原来他得知法尔王国入侵魔物国，特地带了50名全副武装的士兵过来，并且矮人国的骑士团也在赶来的路上。他们有这份心意，利姆路很开心，但是法尔王国早已被灭了，听闻菲兹人都傻了，要知道敌军可是拥有着20000士兵。这时利姆路察觉到有客人来了，城镇上方矮人王带领着骑士团踏空而行，因为他得知了师弟想成为魔王，所以这才特地登门拜访。而也是这时，远处缓缓走来一群神秘人，为首的白袍大叔见到利姆路的下一刻，大骂他拐骗了自己的女儿，说完便开始吟唱着魔法咒语，这是超高等的爆炎术士。见此一幕，利姆路顿时不知所措，好在冒险者艾莲及时赶来，紧接着一棍子打断大叔的施法。原来这是他的亲生父亲，同时也是魔导王朝的大公爵，因为听说女儿被魔王掳走，不明所以的大叔这才大打出手，毕竟他是个名副其实的女儿控。但来到魔物国的目的不止于此，他还想看看新一任魔王的为人，一条能够操控他人的吊坠，只需戴上就会对主人唯命是从，无论怎么打女孩都不会清醒过来。但一旁的魔王却让男人助手，毕竟女孩可是最古老的魔王之一，她的身上有着自我防卫机制，一旦遇到危险就会陷入无法控制的状态。听闻克莱曼这才停了下来，他打算利用米利姆去毁掉史莱姆的魔物国，并威胁一旁的天空
黑女王，如果不想死的话就得为自己做牛做马。可他万万没想到，此刻的利姆路已经集结了魔物大军，只为夺取克莱曼的魔王宝座。这里有着三兽士的军队，10000名士兵组成的兽王战士团，其次是哥布塔所率领的狼鬼兵军队，以及红丸的直属部队红焰种和滚刀哥布林组成的绿色军团，再有就是猪头帝率领的黄色军团，加维鲁的龙人部队飞龙众，共计出动20000名士兵。卡内尔，利姆路发动传送魔法阵，伴随着地面一道蓝光冲天而起，20000大军被传送到了兽王国。而红丸是本次作战的总指挥，他先是在克莱曼大军的必经之路设下陷阱，等敌人来到了指定的地点，埋伏在两侧的猪人族发动地震波，地面顿时间山崩地裂，数以万计的敌人被裂缝所吞噬，只有少部分会飞翔的魔人逃了出来。可要知道，天空是龙人族的战场，在加维鲁井然有序的指挥下，他们根本不是一合之地，而想爬出这个是非之地的魔人，等待他们的只有猪人族的怒火。正面战场也是一面倒的局势，眼看胜局已定，红丸下令让三兽士自由行动，前往讨伐敌军将领。但出于安全考虑，红丸背地里派了几名大将跟随，白虎小妹以及加维鲁对战魔王米利姆的幸运。而黑豹凭借灵敏的嗅觉，很快便找到了小丑两人。如今仇人就在眼前，黑豹当即展开攻击，不曾想都被两人轻松躲过。可就在他们落地的瞬间，猪头帝突然冒出，手持大刀蓄力挥出，可这一击不仅被愤怒小丑挡着，还被其击退数米远。两人能否敌得过诡计多端的小丑？而与此同时，在克雷曼的军队中，身为大将的中指清楚大势已去，便萌生了想逃跑的猜想，毕竟回去肯定会被魔王克雷曼杀掉。于是中指让一旁士兵留下来争取时间，自己则利用传送阵逃去其他王国。可他怎么也没想到，这里的空间竟被封锁了。当中指跑回大本营时，发现手下也都被杀死了，而来者正是三兽士之首的阿尔维斯。见此，他也不怂，当即跳下去迎敌。双方都是魔王麾下最强存在，这场对决也将证明魔王克雷曼与狮子王之间的差距。随着战斗一触即发，两人的交锋立马展开了。虽然双方起初打得不分高下，但中指号称卑鄙小人，早已埋伏好了陷阱，也是这时3名小兵从背后偷袭。可这种下流伎俩对阿尔维斯是没用的，仅仅只是多看了他们一眼，那些小兵们便瞬间石化了。中指趁机来到其身后，本以为自己得手了，然而这一击却被哥布塔挡下。原来为了以防万一，他一直隐藏在阿尔维斯的影子里。中指大怒，这种杂鱼也想多管闲事，当即发动了冰之魔法。可哥布塔只是随意一挥剑，就轻松挡下了攻击。见此，中指被吓了一大跳。而一向胆小的哥布塔此刻也很慌，因为清楚敌人不是等闲之辈，所以想找个理由逃离此地。不料中指趁机发起偷袭，好在哥布塔凭本能反应轻松躲开。哥布塔当即表示愿意作为两人单挑的见证人，话音未落便带着哥布林们逃跑。接下来就是中指与阿尔维斯的战差，只是转了个身，却因此遭受了雷劫之刑。可他非但没有被劈死，还获得了无与伦比的力量。剩下的敌人不是被雷电击中，就是被女孩当场石化，而他们的首领也不例外。阿尔维斯仅是看了他一眼，中指的魔法道具竟瞬间裂开，而他的镜像分身也随之消失。此刻的中指已经无法动弹，万万没想到眼前的三兽士竟如此强大，于是为了保全自己的小命，中指当即投降。突然耳边传来了魔王的声音，话音未落，因为麻痹而无法动弹的右手竟然自己动了起来，手中还凭空出现了一颗宝珠。见此，中指顿感不妙，可自己又控制不了身体，而这正是魔王克雷曼的傀儡术。当宝珠被吞入腹中时，中指仿佛行尸走肉一般，下一刻竟瘫倒在地。然而他的身体却开始急速膨胀，并生长出无数的触手，将数以万计的尸体吞噬殆尽。待阿尔维斯回过神时，中指已经进化成了暴风大妖窝，远处的强者们也感受到了诡异的气息。这只大妖窝并不是完全体，而是类似于其力量的残骸，但这里可是战场，他说不定会通过吞噬意外进化。于是双方决定先修兵霸战，联手解决这只暴风大妖窝。无论阿尔维斯如何攻击，都无法伤其分毫。突然一道强悍的剑气划过，来者正是本次作战的总指挥红丸。他仅是一击便重伤了大妖窝，炽热的黑炎还阻止了肉体的复原。虽然很想放任他继续成长，以此来测试自己如今的实力，但如今迫在眉睫，必须赶快了结暴风大妖窝。话音未落，他便释放出了黑炎玉，庞大的魔素将其包裹在内，下一刻竟化为了乌有，同时也震惊了他的未来老人。而光头龙人也不敢置信，毕竟大妖窝可是天灾级魔物，现在却被轻易秒杀了，况且对方还只是个魔人而已。正当他们匪夷所思时，红丸手持长剑缓缓走来，眼看大战一触即发，好在白虎及时上前阻止，并解释到光头是米利姆的手下。虽然米利姆和利姆路是挚友，但身为部下的他们还是很想战一场，以此来看看哪一方比较厉害。好在被一旁的白虎以及加维鲁阻止，可要是让魔王米利姆知道这件事，不知道他会降下什么可怕的灾厄。而在另一边战场，猪头帝和黑豹落入下风，这两个小丑一直隐藏着实力，他们或许是媲美魔王的存在。见此，猪头帝这才松了一口气，虽然自己获得了新的力量，但果然一山还有一山高。高偶然间发现身为不死族的自己竟能使用神圣魔法，可谁知眼前的女孩丝毫不慌，只见她吟唱着古老的咒语，伴随着一道白光闪过，数以万计的不死族都得到了解放。可万万没想到，骷髅头并没有因此而死去，他苦苦哀求猪菜带自己离开这里，因为他已经厌倦了被魔王束缚的生活。
而他们之所以会来到这里，是为了趁着魔王克雷曼参加盛宴期间占领他的城堡，但却被城堡的浓雾察觉到了他们的行踪，于是很快便陷入了骷髅大军的包围中。这是一位能操纵不死族的死灵之王，而他正是克雷曼底下的五指之一。见鬼，白老本想尽快结束战斗，却被亡灵剑士轻松挡下。虽然他的肉体早已腐烂了，但剑术依旧得到了白老的认可。苍蝇顺意来到食指的身后，不料被等待多时的巨龙击退。朱菜认出了他是死亡魔物的顶点，是足以匹敌一支军队的死灵龙。可谁知刚被切成无数块的死灵龙竟瞬间恢复如初。苍蝇误以为对方有死亡的抗性，但朱菜早已看穿了一切，那条龙的灵魂其实是在食指的体内，于是让苍蝇先拖住死灵龙，自己则去解决这一切的始作俑者。面对四面八方袭来的骷髅兵，朱菜只是随手一挥，仅是一瞬便轻松消灭了结界内的杂兵。见此一幕，就连食指都不禁为之感叹，提议来一场公平的单挑，如果战胜了自己就甘愿奉其为主。但朱菜唯一的目的只有消灭魔王克雷曼。闻言，食指大怒，当即展开了魔法攻击，无数腐蚀性极强的酸弹袭来，朱菜则释放护盾抵挡。起初两人打得不相上下，可不料这时朱菜竟释放出了神圣魔法，要知道这可是不死族的克星，这令食指顿感不妙，为何区区魔物能使用这种魔法。朱菜表示，所谓的神圣魔法，只要施术者相信奇迹并祈愿，任谁都能凭借强大的信念将其实现。听闻食指简直不敢置信，因为他曾是教会里的信徒，某一天却遭到了首领的背叛，自那以后他便失去了对教会的信仰。本以为如今这副模样再也无法使用神圣魔法了，看来是自己想错了。原来朱菜一开始就发现他是教会的人，毕竟这套服装是高阶祭司才能穿的，但食指明明是有资格身穿白袍的高等术师，却连囚禁自身的咒符都无法打破，实在令人惋惜啊。听闻食指勃然大怒，当即施展了神圣魔法，万物终结，林子崩坏，这一招就连当初的利姆路都无法接下。然而朱菜却显得游刃有余，他故意嘲讽食指，等的就是这一刻，一招林子暴走直接覆盖了对方的魔法，彻底解放了囚禁在这里的不死族。摆脱束缚的食指当即双膝跪地，表示想追随朱菜，以此来找回曾经丧失的信仰之心。听闻朱菜也欣然答应了，但在那之前他们得先占领克雷曼的城堡。在成为小弟后的食指也很识趣，走在前面给三人带路。这个骷髅头后来也成为了利姆路的十二守护王之一。而利姆路这边，魔王盛宴终于开启，一道传送门凭空出现在前方，缓缓走出的是上位恶魔，同时也是原初之红的手下。他特地前来带利姆路一同前往盛宴，还刚来到宴会竟遇见了最强大的魔王。他曾在一瞬间毁灭了两个王国，而接下来登场的是巨人族的魔王达古利以及吸血鬼魔王瓦伦泰，但他只不过是个替身，真正的魔王是身后的女仆还有前勇者雷昂。他看着利姆路的模样不禁感到有点怀念，然而利姆路的拳头并没有打在他身上，因为雷昂表示自己曾给了晋江活下去的希望，但他却选择了放弃，不愿成为魔人。而最后出场的是傀儡师克雷曼，或许是为了炫耀，他竟当众殴打魔王米利姆。此举无疑是激怒了利姆路，他势必要让克雷曼付出惨重的代价。随着全部魔王齐聚一堂，这次宴会是克雷曼发起的，他率先发表了一段漫长的演说。他声称是魔王卡利翁唆使利姆路成为魔王，证据就是卡利翁的大军正滞留在魔物国，这种自私自利的行径违反了魔王之间的协议，为了收集他们狼狈为奸的真相，自己的部下妙兰被利姆路杀了，因此才决心要对他们复仇。如此精湛的演技，就连利姆路都看不下去了，他当即拆穿了克雷曼的谎言，因为妙兰根本就没死，而且还展示了克雷曼的罪行。画面中正是终止变成大妖窝一幕，以及克雷曼的军队入侵兽王国。现如今他的军队溃败，作战已经彻底失败了。但克雷曼依旧强词夺理，将一切矛头都指向下等的史莱姆。为了成为魔王，引发与人类之间的战争，并利用遭受封印的暴风龙展开了杀戮。见此，利姆路勃然大怒，当即将大圆桌吞噬殆尽。原来，在克雷曼发表演说期间，一度想试图支配利姆路的精神，既然如此，也只能靠武力解决了。而且，利姆路根本不在乎魔王之位，他只是想打造一个快乐度日的国家，这个目的少不了人类的协助，所以他才会决定要守护人类。魔王を名乗るつもりはあるのか？死を引き受けているし、は魔王だからな。ならばよし。には見届け人が揃っている。クレイマンに勝てたなら。听闻克雷曼非但不害怕，反而还更加嚣张了，因为他控制了破坏的暴君米利姆。见此，利姆路并没有意见，反正他本来就打算救出被控制的挚友，况且克雷曼也不值得自己动手，而也是这时紫苑早已来到其身后。身为魔王的自己竟被鬼人暴打，这让克雷曼今后的颜面该何存了？但因为他是魔王的缘故，刚才的伤势很快便恢复过来。克雷曼当即召唤出了拇指九重兽，而他的影子里也出现了一个人偶，这便是克雷曼的全部战力。见此，蓝牙也不甘示弱，召唤出两名小弟，为了避免波及到其他人，原初之红开启一道结界划分战场。随着克雷曼下达指令，米利姆当即发起猛攻，即便是利姆路使用了思考加速延长时间，也只能勉强躲开攻击。如今已经没有闲工夫思考如何反击了，现在该做的是专心解除米利姆的咒符。蓝牙与紫苑这边也落入了下风，毕竟克雷曼在人数上占据优势，而在结界外围，恶魔贝雷塔也想参加战斗，因为妖精王拉米利斯也支持利姆路，所以他并没有拒绝这一提议。但黑暗皇帝原初之红却不同意，在他看来，贝瑞塔的主人是拉米利斯，况且这是史莱姆和克雷曼之间的胜负。见此，贝瑞塔表示想报答利姆路的恩情，而正如自己所期望的，主人拉米利斯也是如此。你間違いはないか？そうだよ。移住者を手に入れたじゃねえか。手に入れたんじゃないよ。頭に
而贝雷塔也发誓今后将全心全意只效忠拉米利斯，因为利姆路身边已经有了更强的随从。闻言，原初之红察觉到了对方的身份，贝瑞塔所在的恶魔系统总是我行我素。随着恶魔贝瑞塔加入战场，双方的人数已经持平了，因此局势很快便稳定了下来。如今只要解放米利姆就能大获全胜了。体内的大贤者开始解析咒符，但却被告知没有发现咒法。听闻利姆路不禁抱怨到系统太没用了，气得大贤者默默离开了。而也是这时米利姆再次袭来，利姆路使用暴食之王吸收其魔素，这样似乎真有那么一点效果，可在第二回合却中了米利姆的陷阱。本以为自己要死了，不曾想这一击竟被暴风龙挡下，明明自己只是想来问问漫画的后续。人只是戴上手中的面具，竟瞬间获得了强大的魔力，可眼前的女孩却丝毫不慌。见此，男人当即展开攻击，并使用丝线将对方束缚住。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为了保住自己的小命，魔王克雷曼当即命令米利姆过来救自己。但此刻的米利姆正被暴风龙牵制，两人一时间打得不分高下。毕竟暴风龙可是他的亲叔叔，因为清楚米利姆并没有被控制，所以这场战斗只是逢场作戏罢了。克雷曼只好向场外的天空女王弗蕾求助，但弗蕾压根不想理他。况且这个结界没有原初之红的同意是无法进出的。而克雷曼的手下九头兽正试图向利姆路发出求救的声音，因为受到克雷曼的操控，所以使得他很痛苦。利姆路让蓝牙先拖住另外两只，在大贤者的解析下，得知了这是所谓的支配咒法。随着支配咒被利姆路破解，九头兽也终于获得了自由，恢复原形的他还是蛮可爱的。而贝瑞塔也轻松解决了克雷曼的傀儡，并将其拆解成了英雄碎片，决定作为战利品献给利姆路。对此，克雷曼顿感不妙，走投无路的他命令米利姆进入狂。化失控状态，把这里的所有人全部杀光。听闻利姆路被吓了一跳，原来他从一开始就没有受到支配，而他之所以这样做就是为了引出克雷曼的幕后主使，垂死病中惊坐起，小丑竟是我自己。就连本该被米利姆杀死的卡利翁竟也出现在了魔王盛宴，而且还是那身破绽百出的打扮。得知真相的克雷曼勃然大怒，天空女王弗雷也背叛了自己。身负重伤的克雷曼很快便瘫倒在地，宛如一只过街老鼠。见此，原初之红也解开了战斗结界。克雷曼很不甘心，明明自己行事向来小心谨慎，为什么会沦落如此地步？而也是为了获取他的信任，米利姆才会这么努力在演戏。在生命的最后一刻，克雷曼想起了挚友的忠告，他们是因为足够信任自己，才将魔王的职务托付给自己。作为中庸小丑帮最弱的存在，他想获得接近三人的实力，以及想得到同伴们的认可。可在克雷曼成为魔王前，幽树找到了他，并以复活中庸小丑帮的团长为条件，拜托克雷曼帮忙掌握这个异世界。两人也因此一拍即合。如今团长明明都成功复活了，却因为自己的疏忽大意，才让事情演变成这样。克雷曼无比忏悔，他还不能就这样死去，即便是不觉醒成为真正的魔王也无所谓，请赐予自己压倒性的强大力量。而也是这时，世界的祝福回应了克雷曼，将他的灵魂转换为能量，分解作为容器的肉体。这一刻，他终于如愿以偿，完成了魔王的进化。但这也是在利姆路的计划中，他要解放至今被克雷曼杀死的人们的灵魂。为了这个目的，必须先让克雷曼觉醒。此刻的克雷曼实力得到大涨，但利姆路丝毫不在乎。这是利姆路的究极技能之一，仅是一瞬便将他的绝招吞噬。见此一幕，克雷曼顿感不妙，那可是自己的最强一击。利姆路让他乖乖将所知的情报说出来，但克雷曼身为妖死族，就算被杀死也会重新复活，既然嘴硬，那只好用武力解决。在殴打期间还对克雷曼施展了思考加速，可即便如此，他还是不肯说出幕后黑手，因为他不会背叛自己的伙伴，更别提要出卖委托人了，毕竟这是中庸小丑帮唯一的绝对原则。听闻利姆路只好痛下杀手，他的技能暴食之王能够吞噬一切，如此一来，身为妖死族的克雷曼也无法复活了。当真正面对死亡的那一刻，他还是产生了恐惧。至此，傀儡师克雷曼就此陨落，而他这一场闹剧也彻底结束了。经此一战，原初之红也认可了利姆路的实力。曾击杀了中庸小丑帮团长的雷昂也没意见，但一旁的吸血鬼却不想承认。此话一出，暴风龙当即来到他面前，无论是谁都不能侮辱自己的挚友，并让白发女仆好好管教一下随从。眼看自己的身份被邪龙识破，路米内斯也不打算再装了，他展示出了真正的容貌，并让随从瓦伦泰回去守家，因为他发现克雷曼在临死前视线一直停留在他的身上，殊不知此举却害死了自己随从。而也是这时，雷昂才想起来自己身为勇者时曾杀死了克雷曼的团长卡扎利姆，并夺取了他的魔王之位。接下来则是继续魔王盛宴。天空女王弗蕾提出了自己的请求，她想让出魔王的宝座，因为刚才看了利姆路的战斗，她觉得自己还是太弱了，所以她想加入米利姆的麾下效力。而狮子王也是如此。见此，原初之红欣然答应了，但这样一来，魔王就只剩下了八个。事关威严问题，必须想个新的称号。但上次为了决定名字，他们前后举办了好几次魔王盛宴，才终于想出十大魔王的称号。听闻暴风龙当即推荐利姆路，因为他非常擅长取名字，而且精灵王随从的名字，他也仅是一瞬就想好。事已至此，利姆路也只能迎难而上，抬头望着数以万计的星星，以及经过两分半的思考，他想出了八星魔王的称号。本以为这个名字会很土，
可万万没想到，众人对这个名字很是喜欢。就这样，十大魔王改名为八星魔王，利姆路也成了其中一员。新的魔王时代正式揭开序幕。而与此同时，中庸小丑帮的拉普拉斯潜入了法皇国，但他却遇到了晋江的弟子日翔。清楚不是对手的他转身撒腿就跑，毕竟谁打得过那种怪物。可他在逃离的途中却又遇到了回来守家的魔王随从。随从嘲讽小丑帮的人都是贪生怕死之辈，就像刚才死掉的克雷曼一样。得知伙伴被杀的拉普拉斯很是震惊。随从本想发动必杀技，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拉普拉斯早就掏出了他的核心。见此，随从一脸震惊。没错，曾是勇者的他其实很强。随着心脏被捏碎，路米奈斯的随从化为了灰烬。而另一边，狮子王回到了兽王国，并将他的老大米利姆带了回去。异世界的召唤者们也过得其乐融融，因为先前利姆路给予了他们上位精灵，他们如今已经可以控制体内的能量。在原初之黑的帮助下，尤姆即将成为法尔王国的国王。魔王宴会结束之后，利姆路也顺利回到了魔武国。大家一直都在等着他。人为了复仇，决定杀光所有猪头人。可他万万没想到，眼前的猪头弟非但不反抗，还祈求男人杀了自己。就在即将得手之时，他的弟弟竟挡下了致命一击。红丸这才发现是自己的族人，大哥如今名叫飞色，也是命灵魔物。为了化解双方的误会，红丸说出了一切的来龙去脉。当飞色得知毁灭村庄的猪头族竟得到了少主的原谅后，一时之间还是难以接受，毕竟他们毁灭了大鬼族的村子是事实。而也是这时，利姆路循声而来。当看到飞色的那一刻，众人都十分开心，紫苑更是感动的落泪。原来飞色是几人而食玩伴，他就像是大哥一般的存在。傍晚，利姆路特地举办了宴会，而飞色也说出了这些年的经历。当初为了赚钱，他带着十个人离开大鬼族，成为了佣兵，但却遇到了一个不好的雇主，正是魔王克雷曼所统治的王国。当他得知村子被猪头弟袭击的消息，他便擅自逃离了军队。然而克雷曼可不会轻易放过他，在逃亡的过程中，数以万计的士兵追杀他们。待他将敌人尽数消灭后，整个小队也只剩下了他一人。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克雷曼竟派出了五指之手。在终止那压倒性的力量面前，菲瑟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因为他必须守护家乡和同伴，所以不能再次停下脚步。愣神之际被终止的分身偷袭，可终止并没有结束菲瑟的生命，而是让他再次自生自灭。菲瑟不想就这样死去，族人还在遭受猪头弟的迫害。好在终止离开后，一群黑袍神秘人救了他们，而此人正是拉贾小亚国的女王。但由于菲瑟身负重伤的缘故，只能通过命灵进化来拯救他。然而只凭女王体内的魔素远远不够，无法帮全部大鬼族命灵。菲瑟的族人没有丝毫犹豫，都将希望寄托给了菲瑟。当他苏醒过来后，先是向女王表达了感谢，然后匆忙地赶回大鬼族村庄。他不顾自身安危，当即抢下一只飞龙，马不停蹄地离开了拉贾小亚国。然而现实是残酷的，当他回到大鬼族村庄时，这里早已被猪头族尽数摧毁，曾经富饶的小镇如今却成了废墟，而是无数回忆涌入脑海里。这一刻的菲瑟无比忏悔，都怪自己没能早点回来，失去了首领托付给自己的重要的同伴。无家可归的菲瑟只能回到女王身边报恩，并成为了她的贴身侍卫。拉贾国是靠挖掘金矿维持生计的，但如今大型金矿矿脉都被挖掘殆尽，昔日的繁荣早已一去不复返。矿山中的毒素甚至都已蔓延到了这个国家的水源。为了保护人民不受毒素的影响，女王永远只好戴上王冠，发动魔法驱散毒素。但王冠会吸取使用者的寿命，又因为给菲瑟取名的缘故，永远被削减了大量生命力。再这样继续下去的话，她恐怕会像历代女王那样，全身受诅咒侵蚀。为了摆脱对金矿的依赖，菲瑟提议开垦朱拉大森林，这样的话就能靠种植粮食实现国家的自给自足了。但大臣很清楚，那是暴风龙守护的森林，况且周边的国家都有着不可侵犯森林的约定，一旦触怒了暴风龙，死伤的规模将会是难以想象的。而也是这时，士兵传来紧急情报，攻打朱拉大森林的法尔王国已全军覆没。而暴风龙在吸收了王国军的尸体后，成功解开了勇者的封印。闻听此言，大臣更害怕了。可为了今后的发展，菲瑟提议由自己担任前往朱拉大森林的使者交涉，那只史莱姆也许会同意他们开垦森林，而这便是他来此的目的。说到这，菲瑟再次为刚才的鲁莽道歉，自己不应该对这里的居民拔刀相向。听闻利姆路并没放在心上，毕竟这是人之常情嘛。随后彰显出了魔王的气息，以此来证明打败了大鬼族的仇人魔王克莱曼。而开垦朱拉大森林，这是需要经过暴风龙的同意。沉迷于漫画的中二龙并没有拒绝，只要不大吵大闹都可以过来。就这样，两国的合作达成了。突然，米利姆也循声而来，嚷嚷着大家偷偷开宴会不叫自己。在红丸等人的请求下，利姆路决定亲自前去拉贾王国看看。于是第二天一早，利姆路带领众人前往了拉贾国。经过两分半的跋山涉水，众人终于来到了目的地。自明后的原初之黑究竟有多强？在红莲之绊中，他终于不再隐藏实力，因为他的对手是同为恶魔的原初之子。自从利姆路得知小亚国陷入危机后，他便带着干部来到了此地。红丸的哥哥菲瑟将获得开垦朱拉大森林的许可告诉了大臣，大臣们对此感激不尽，但进行大规模开垦需要专家来指引。而也是这时，远处传来声响，原来是树妖精和魔王拉米利斯循声而来，对于开垦朱拉大森林一事他们会给予帮助。接着在菲瑟的带领下，大家见到了小亚国的女王永远。她因为过度使用王冠的力量，全身上下都受到了咒毒的侵蚀。经过大贤者的一番检查，得知无法解除王冠的诅咒，唯有施术者才能将其化解。但是只要不使用王冠，永远的身体应该就能渐渐好转，不过她的生命力的回复速度异常缓慢。于是利姆路当即拿
出了魔物国的特制蜂蜜，只需摄取少量便能够滋养身心。可如果不使用王冠这股力量，人民就会因矿山毒素感到痛苦。闻听此言，利姆路表示自己会想办法解决。随后他来到了矿山附近的湖边，过去这是以湖水澄澈而闻名世界，现在却已成一片死亡之湖。但利姆路刚到这个国家时就察觉到了不对，因为这种毒素不可能存在于自然界，于是便打算深入湖中一探究竟。只见利姆路小手一挥，顷刻间湖水翻天覆地，形成了一条大道，而映入眼帘的竟是一道魔法阵，这便是毒素的由来。利姆路当即发动暴食之王，将前方的魔法阵吞噬殆尽，就连湖水也是如此。待确认毒素已完成进化后，便将湖水从体内释放出来。与之前截然相反的是，这次的水源清澈见底。为了感谢利姆路的协助，永远特意准备了晚宴庆祝。如今不仅得到了暴风龙的开垦许可，而且永远女王的身体也有所好转，小亚国很快便恢复了以往的秩序。百姓们都在忙碌的开垦土地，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但事情总是不尽人意的，商人垃圾见此很是气愤，再这样下去主人就无法复活了，而他的主人正是原初之子，为此他不惜付出一切代价。而与此同时，树妖精传来紧急情报，原来是湖中又出现了毒素，女王永远为了拯救人民再次使用王冠之力病倒了。可利姆路依稀记得自己已经将魔法阵吞噬了，一听到是种奇怪的魔法阵，原初之黑大致猜到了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利姆路怀疑女王的医生有问题，于是便让苍蝇去调查此事。为了帮小亚国度过危机，利姆路召集了魔物国的干部们，现在还不知道背后的人是谁，但接下来的战斗说不定会一触即发，所以希望大家把力量借给自己。而宅男暴风龙则留下来守家。这时原初之黑表示对施展诅咒的人有了后续，希望利姆路准许自己前去解决此事。而小亚国这边垃圾找到了菲瑟，表示有秘术可以拯救危在旦夕的女王，那就是将灵魂转移到其他身体中。听闻菲瑟没有丝毫犹豫，要求垃圾立刻进行秘术的准备，只要可以拯救永远女王，她可以付出一切代价。就这样在垃圾的诱导下，菲瑟将诅咒宝珠吞入体内。利姆路此刻也展开了传送魔法阵，把得力干将们都召唤到小亚国，以此来应对随时可能爆发的战争。但又因为永远女王和菲瑟不见了，大臣们顿时人心惶惶，利姆路只好让蓝牙追踪两人的气味。在此期间，苍蝇传来了消息，邻国之所以盯上小亚国，是为了掠夺这里的巨型金矿矿脉，但要知道小亚国的矿脉早已挖掘殆尽，看来这场战争是有人煽动的。与此同时，蓝牙也找到了两人的行踪，永远不允许菲瑟牺牲自己的性命，但菲瑟的心意已决，他转身让垃圾发动秘术。见此一幕，垃圾也不打算再装了，原来湖水再次被污染也是他搞的鬼。得知被骗的菲瑟当即冲上前，但愤怒将会成为触发诅咒宝珠的导火索。垃圾则趁机火上浇油，让菲瑟回想起了大鬼族被毁灭的场景，顷刻间他的身躯再次得到进化，变成了一只毫无理智的狂鬼。询问原初之子是不是在小亚国设置了魔法阵，他只是比较中意那个王国的家系，因为在几百年前，小亚国的女王想要得到能拯救王国的力量，于是原初之子便给了女王一顶王冠，里面蕴含着庞大的魔力，一旦使用王冠就会受到诅咒，并且还会遗传给子子孙孙。如果彻底染上原初之子的魔力，他将会获得附身肉体机会，从而离开魔界显现于人间。如今咒毒已侵蚀的恰到好处，大概永远女王的下一代，他便能占据其后代的身体。迪亚波罗希望他不要再干涉小亚国，但却被原初之子果断拒绝，那如今只能靠武力解决了。虽然迪亚波罗不喜欢动粗，但为了完成利姆路下达的任务，他也只好迎难而上。原初之子发射数道魔法球袭来，然而迪亚波罗却显得游刃有余，无论他如何攻击都能轻松化解。片刻原初之子就累得气喘吁吁了，他这才意识到小黑似乎变强了不少。虽然两人同为七大恶魔，但得到名字和肉体的迪亚波罗实力早已今非昔比。眼看对方如此嚣张，原初之子当即释放出虚无之欲，无数黑丝线朝着迪亚波罗袭来，仅是一瞬便将其包裹在内。可就在原初之子得意之时，迪亚波罗又一次化强力，原来他只是故意放水被命中罢了。而也是这时，原初之子的身躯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散，因为没有肉体的缘故，由魔素制作的身体已经到极限了。见此，原初之子还在嘴硬，好在被部下及时拦住。原来正如迪亚波罗所说，垃圾不仅煽动假情报煽动战争，还对女王的身体动了手脚，导致原初之子和女王的契约出现了污点。虽然很是遗憾，但是已至此也只能将契约废除。在临走之前，原初之子很好奇小黑的主人是谁，听闻迪亚波罗一脸得意地说道，那位大人是无比崇高的存在，以后有机会带你一起去膜拜。而在小亚国这边，菲瑟彻底陷入暴走状态，红丸负责拖住他的行动，利姆路则去抓恶魔垃圾。在追赶的过程中，垃圾不幸掉进了岩浆里，为了保住自己的小命，他当即化身恶魔形态一飞冲天。见此利姆路不以为然，因为脚下的蓝牙也擅长在空中作战。垃圾回头释放数道火球攻击，可殊不知眼前的史莱姆可是魔王，而也是这时女王的庸医寻声而来，两人企图兄弟齐心干掉他。利姆路让蓝牙去收了他的小命，面对这种贪生怕死之辈，蓝牙当即释放出大招，仅是一击庸医便化为了灰烬。如今只剩下垃圾孤身一人，等待他的也会是同样的下场。但即便如此，垃圾还是嘴硬，嘲讽利姆路只是个菜鸟魔王。而果不其然，才过了两分半，他就被锋利的匕首抵住了命门。也是这时，原初之子回应了垃圾，训斥垃圾多管闲事，并表示自己不需要无能的部下。眼看被主人抛弃了，垃圾当即掏出一颗珍藏多年的诅咒宝珠，将其塞进嘴巴里。原来他想通过自爆送走利姆路以及整个小亚国，但这一切都只是负隅顽抗罢了。利姆路发动暴食之王，将垃圾那庞大的能力吞噬殆尽。如今只剩下暴走的菲瑟，红丸将炽热的黑炎附加在剑上。
帕乔也被其瞬间摧毁，但他万万没想到菲瑟依旧毫发无伤，这便是诅咒宝珠的强大之处。待红丸愣神之际，菲瑟使出浑身解数，猛地一跳，眼看来不及躲闪，永远女王奋不顾身挡在前方。就在千钧一发之际，菲瑟回想起了两人之间的点点滴滴，他凭借顽强的意志制止了手中即将挥出的大剑，但诅咒宝珠在这时却再次发动。为了不伤害到生命中最重要的人，菲瑟在仅存的理智下将手中的大剑插进胸膛，伴随着剧烈的疼痛感，他终于取出了垃圾给予自己的诅咒宝珠，紧接着徒手将其捏碎。而经此一战，菲瑟的生命也走到了尽头，这便是得到力量的代价。利姆路本想使用恢复药水，但却被大贤者告知这是等价交换，药水是无法抵消的。在与永远女王做完最后的告白后，菲瑟彻底化作了粉末。如此凄惨的结局女王不准许，于是他当即使用原初之子赐予的王冠之力，地上的粉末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拼凑在一起。片刻过后，菲瑟竟真的复活了，可还没来得及庆祝，女王又因为过度使用王冠之力遭到反噬，当场化成了英雄碎片，这便是愿望所付出的代价。而就在这时，问心有愧的原初之子突然出现，打算给予女王一点小小补偿，于是本该死去的永远又满血复活了。至此小亚国危机彻底解除，利姆路清楚干涉此事之人与迪亚波罗有关。后で説明してもらうぞ。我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攻击竟会被面具挡下，甚至就连手臂都被废了。要知道他可是最强的七大恶魔之一，原来女孩的面具代表着无限时间，是跨越无数个轮回的产物。而这只恶魔之所以会出现在这，是因为一名冒险者为了给死去的爱人报仇，将自己的灵魂献祭出去，希望对方能帮忙杀掉王国刚复活的恶魔。片刻恶魔原初之黑降临人间，伴随着女人歇斯底里的呐喊，他与恶魔之间的契约就此成立。虽然女人的灵魂只够原初之黑维持三天，但不够的部分就用复仇对象来弥补。而在菲尔王国也发布了讨伐复活恶魔的委托，很快小有名气的冒险者们齐聚一堂，暴炎支配者晋江也在其中。这时大臣带来了一个令人遗憾的消息，一对名为银翼的勇者死去了，他们正是先前召唤原初之黑的夫妻。银翼本是冒险者中的佼佼者，如今却败给了复活的恶魔，并且文献里也没有记载将其封印的方法，因此大臣希望冒险者们能提供帮助，但对复活的恶魔的情报根本不够，这样做无疑是去送死，毕竟就连银翼两人都被杀了。光头大叔本想离开，却被王国的士兵拦住，紧接着一刀将其送走，此举瞬间引起了冒险者们的不满。而也是这时，士兵们趁机释放魔法阵将其束缚，仅是片刻恶魔便化为了灰烬。原来之所以将冒险者隔离在这里，是因为他们之间可能有人已经被恶魔附身了，一旦有人胆敢轻举妄动，就要做好被视为恶魔斩杀的心理准备。此话一出也引发了恐慌，冒险者们都开始相互试探。突然一阵笑声传来，而此人正是原初之黑，他早就看破了大臣的阴谋，召唤那只低阶恶魔的正是王国的人，以此来破坏冒险者之间的信任。但原初之黑丝毫不感兴趣，因为他本就想杀光在场所有人，这样就能轻易找出复活的恶魔。然而晋江绝不容许他的所作所为，于是原初之黑率先发动火球攻击，却无法伤其分毫。原来火焰对晋江是不管用的，因为他体内有一只高阶火之精灵。虽然晋江也是冒险者中的佼佼者，但对方可是创世之初就诞生的恶魔，眼看这样耗下去不是办法，晋江当即将炽热的火焰附加在剑上，这便是他与火之精灵同化后的绝招地狱之眼。原初之黑瞬间被火海吞噬，本以为战斗就此结束，然而待烟雾散去后，原初之黑竟毫发无伤，接下来他也准备动真格了。话音未落，竟消失在原地。待回过神时，早已来到了晋江面前，可他挥出的致命一击却被面具给挡住了，并将原初之黑击退数米。他万万没想到竟然有人类能驾驭那种东西。随着原初之黑离开此地，这场危机也暂时解除了。大臣也趁机嫁祸给原初之黑，表示他是这一切的始作俑者。但晋江很清楚这事并没那么简单，魔王雷昂曾对自己说过，恶魔中有一些极端的存在，他们被称为始祖恶魔，因此晋江猜测刚才的恶魔可能是原初之黑。而也是这时传来敲门声，士兵表示国王有话想说，可他却带着晋江来到了地下室，这里是王国复活的恶魔尸体所在地。随着大门缓缓打开，映入眼帘的是大臣和国王，他们双眼无神呆愣在原地。当大门关闭的下一刻，黄毛也不打算继续装了，原来他就是百年前被封印的恶魔。之所以将冒险者们齐聚一堂，是为了吞噬他们来获取力量。恶魔清楚晋江的魔力还没恢复，只能被迫在毫无准备的状态下迎战。而果不其然，晋江的权力一击被轻松接下。恶魔也是有阶级之分的，眼前的黄毛便是传说中的大恶魔。清楚不是对手的晋江本想拿下压制魔力的面具，如果释放出火之精灵，也许还有一线生机。突然原初之黑循声而来，他还趁机杀了看守的低阶恶魔，就连一旁的国王也不会放过。但黄毛见此丝毫不慌，因为他乃是传说中的大恶魔。可万万没想到，黄毛仅是一瞬就被杀了。事后因为面具的缘故，原初之黑并没有对晋江下手。故事的最后，王国恢复了以往的平静，晋江也再次踏上冒险旅途。原初之黑回到了魔界，并且一直关注着晋江的遭遇，也正因此他才看上了利姆，派千里迢迢过来治病。可公主却全程说话都闭着眼，原来不是她不想睁开眼，而是她的眼睛得了一种怪病。见此，利姆路便上前为其把脉，但并没看出公主有什么异状，于是只能采取血液来分析，结果判断为重度营养失调。于是利姆路便拿出了魔物国的特制蜂蜜，并告诉公主只要喝下就能恢复如初。出于安全考虑，女仆先试喝一下里面有没有毒。见此，公主这才放下了戒备，而果不其然，才喝了不到两分半，她的眼睛就能看见了。
在利姆路的帮助下，公主终于见到了久违的光明。为了尽快找出想加害公主的始作俑者，他便派了一个史莱姆分身过去，而公主病情好转的消息也传到了二王子耳中。于是傍晚他便亲自来到了伯爵府邸，为治好妹妹的事向利姆路致谢。原来自从三年前妹妹病倒后，国王也卧病在床了，而唯一能和国王见面的人只有御医古斯塔夫。就连体弱多病的兄长和御医接触后也变得身强力壮了，因此二王子推测御医是吸血鬼。听闻侯爵这才察觉到了身体的异常，当即发动独有技能猎魄，以此来消除身上的魅惑魔素。如今的当务之急是讨伐御医古斯塔夫，待兵力准备完成后就攻入王宫，拯救被蛊惑的大哥以及卧病在床的妹妹。第二天早晨，潜伏在王宫的分身被一股庞大的魔素惊醒，经过检测得知对方虽然不如暴风大妖窝，但却是足以匹敌猪头魔王的存在，而散发魔素之人正是大王子。受到蛊惑的他一直误以为是弟弟想加害于妹妹，利姆路在一旁看着他似乎并没异常。可就在大王子离开的下一刻，压倒性的能量又出现了，得知妹妹的病情已经好转，大王子决定将弟弟和他的支持者们斩草除根，两兄弟之间的全面战争即将打响。突然一旁的公主注意到了利姆路，虽然之前他眼睛失去了光明，但取而代之的是看见灵魂的形态，而大哥和二哥的灵魂像是在哭喊的少年，两人其实都是很温柔的人，相较之下御医的灵魂就显得很可怕。这便是公主的独有技能梦想家。突然远处传来脚步声，利姆路赶忙将气息隐藏起来，而来者正是御医古斯塔夫，二话不说便给公主施加了魔法。時期尚早、下ておかねばならぬ。ダメですわ。今何か気のせいか。等于一离开房间后，利姆路本体便开始制定计划。如今最重要的是先停止两个王子间的争斗。大贤者提醒御医之所以对公主施加诅咒，是想借此将身体恶化的责任嫁祸给利姆路。听闻利姆路让红丸去阻止二王子，苍蝇则是动用武力拖住侯爵。第二天利姆路就被御医抓了起来，理由是公主的病情没有好转，但被抓也是利姆路的计划之一。这样一来就有了不在场证明，毕竟自己的分身还在公主房间。随后他变成了男人模样，并使用丝线将两位女仆束缚，接着抱起陷入沉睡的公主，留下大名江洋大盗阿后，他便一飞冲天离开了此地。而也是这时，二王子已经集结兵力，打算趁着夜深人静攻入王宫，不曾想红丸两人挡住了去路，苍蝇人狠话不多上去就是一套连招，将幽术工会的小弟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见此，二王子让其余人退下，接着四人便展开了大混战。不过红丸两人只是想拖延时间而已。生史莱姆最新一集究竟有多高能？夜魔女王露米娜斯霸气登场，而她的对手正是七大恶魔之一的原初之子。要知道在此之前利姆路被恶魔冤枉，王国士兵将他囚禁在地牢，但其实这也在计划之中，因为利姆路还有一道分身在公主房间。于是利姆路化身江洋大盗，在众目睽睽下抢走了公主，目的是为了揭穿恶魔的真面目，以此来让两位王子重归于好，并使用暴食者吞噬了他身上的诅咒。将公主唤醒后，利姆路说出了事情来龙去脉，原来大王子并不是吸血鬼，导致公主病倒的罪魁祸首其实是御医古斯塔夫。而也是这时大王子寻声而来，公主希望两兄弟重修旧好。通过一番分析后得知，兄弟俩反目成仇都是因为恶魔卡尔在其中挑拨离间。就在二王子准备抓捕卡尔时，他却大摇大摆地现身了。然而卡尔非但没有丝毫害怕，还大胆地承认了这一切，并嘲笑两位王子的愚者之争。闻言大王子大怒，当即对其挥出全力一击。可他万万没想到，卡尔的脸居然像史莱姆一般毫发无伤地接下了这一拳。这时王国御医古斯塔夫出现，虽然原初之子吩咐过行事不能太招摇，但想不到事与愿违，如今只能亲自出面完成任务。他收回了赐予大王子的力量，一众冒险者都被其吓。御医瞬移来到公主身后，将其拐走，并在现场设下了隔绝结界。因为大王子已经失去了利用价值机，二王子奋不顾身打下了致命的一击。此时此刻，他们这才想起儿时的约定，弟弟能够成为守护哥哥的护盾。这时利姆路一把推开大王子，接着拿出恢复药水并捏碎，治好了危在旦夕的二王子。卡尔人狠话不多，当即释放出数道魔法球攻击，却被利姆路的暴食者吞噬。红丸趁机挥出长剑，为了守住原初之子的附身体，御医当即发动了黑暗魔法。可也是这时，冒险者保罗趁其不备，抱着公主逃跑了。御医赶忙就追了上，被神秘少女挡下攻击，而她正是魔王露米娜斯。他蓄力挥出了全力一击，但还是被露米娜斯轻松接，这样下去肯定会被杀的。既然如此的话，他只能提前解开公主的玉体了。伴随着一阵烟雾四起，顷刻间产生了庞大的魔素，于是乎原初之子降临人间。原初之子率先发起攻击，这是魔王与原初恶魔的诸神战斗，但两人还是打得有来。原初之子清楚敌不过露米娜斯，毕竟他还没有得到完美的肉体，发挥不了全盛时期的实力。对于露米娜斯的阻拦，原初之子也只能就此罢休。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手下，原初之子感到非常失望。原初之子离开了人间，而公主也恢复了原样子。因为担心身份暴露，利姆路便带着红丸两人迅速离开了。ご苦労さん。原来王子想借用一些魔物国的蜂蜜，可殊不知这是故意的。兄妹三人向利姆路表达了感谢，他们也发现了利姆路的真实身份，而大王子也说出了事情的起因。原来国王不惜召唤出高阶魔将，设计让两兄弟彼此相争，最后夺舍胜利一方的躯体。但乌斯国是守护边疆的国家，因此露米奈斯才会出手相助，而他也一直在守护着库洛艾的躯体。故事的最后，大王子成为了国王，二王子以大臣的身份在一旁辅佐，幽术工会的冒险者保罗则是留在此地，并成为了王国的骑士团长。而利姆路之所以会来到这里，是为了帮幽术完成委托。新的魔王诞生的消息也传到了乌斯国。これでは嘆げそう。